1681集，楚风没动火气，因为知道此人会很凄惨，他相当的风轻云淡。还不过来觐见我九师父？你让谁觐见？灵毅寒声说道。从来都是其他道统的人来求见他们这一系，来觐见五疯子的传人等，还从未听说有人敢让他们觐见呢。现在他双瞳光束幽冷，扫视所有人，他对天尊都不是多么的尊敬，因为他的身后站着一个强大的师门，气吞山河，腐害阳间大地，兴衰沉浮，从来就不怕谁。还真请来了一个人，是你师父？灵毅看向九号，上下打量，并未感觉到让他心悸的那种气息。他不怎么相信，这是张口吞日月，闭眼就让天地漆黑的究极生物。他觉得五祖的任何一位亲传弟子出世都能号令一方，可血洗那些所谓的顶级大教，这样的生物与这样的道统算不得什么。面对北方的五疯子一系，只能低头。灵毅看着九号，你可真是教了一个好徒弟啊，你可知他为你们这一脉惹了大祸，将有灭教厄运降临。此时老六耳猕猴、赤峰、李九霄、齐荣等人都是一阵无语，全都闭嘴，一句话也不提，就这么静静地看着。如果说是五疯子亲临，他有资格说任何话，便是他亲传弟子出世到了这里，也有底气，也可以号令一方，俯瞰群雄。但是凭他一位使者敢这么对九号开口，就是七荣天尊都面皮抽搐，认为那真是勇气可嘉呀。没看银龙天尊都缺腿了吗？这是血的代价，他们亲身都领教过了。不过人们觉得不能怪这个年轻的进化者，因为正常来说他的确有这种底气，代表师门传法旨，有几人敢不从，敢活吃了他？曹德，跪接法旨。灵毅傲然，手持一个金色卷轴，还没有展开就已经散发出莫名的道韵，恐怖气息弥漫。同时他也看向九号，教不严，师之惰，曹德惹下大祸，你也有责任。你们这一道统若是不想被血洗，我看你们举教上下还是一起去北方请罪吧，或许还有一线机会。关键时刻他总算是没有呵斥九号跟着一起跪下去，但是这种话语说出来还是让人无言了。别管天下第一名山内的道统是否能惹五疯子，但现在吃这个小辈使者，那还是很正常的。嗯，灵毅忽然惊愕，因为他发现曹德身边那个皮包骨头的生物居然在啃东西吃，血淋淋的，那是一条腿，怎么会如此眼熟呢？灵毅瞳孔收缩，而后猛然低头，接着他立刻嗷的一声惨叫起来，腿呢？怎么少了一条啊？他简直难以置信，这是哪里跑出来的凶人，居然在吃他的腿，动作也太快了，他都没有反应过来，对方就已经嘎嘣嘎嘣地嚼了起来，连骨头都没吐出来。你是谁？来自哪个道统？竟敢与五祖为敌？我是来自北方的使者，代表了五疯子一系的意志。灵毅喝道，有愤怒，也有骇然，更有无尽的恐惧。五疯子，最近确实听得耳熟了，不就是被三龙打了个头破血流的那个得了疯病的人吗？九号开口相当的平淡。此时别说是灵异，就是整片雍州阵营的强者都发呆，都震撼莫名。
敢直接称呼黎达为三龙的人，这身份估计会高得吓人，是史前的老怪物。同时他居然那么评价五疯子，得了疯病。你是谁？灵异喝道，然后他就坠落在地上，趴在那里，因为他另一条腿也消失了。血水染红冰冷而坚硬的土地，他啊啊惨叫，无比的惊惧。楚风开口，这是我九师父，你可以称呼他为九祖。哼，黎达就出自这一脉，而我叫曹达，你应该明白了吧？我明白什么呀？灵异痛得满头都是冷汗，他想大声吼叫，但是稍微冷静，他理解了那种关系后，顿时一阵毛骨悚然。他颤声喝道，你们到底来自哪儿？现在才想起来问啊。楚风撇嘴，然后还是告诉了他，黎大的师门是天下第一山，我想你们这一脉应该清楚吧，我们自然是从那里走出来的。这一刻灵异眼前发黑，感觉惊悚的同时还有无尽的悔意，太他妈背运了，他怎么遇上了这一脉的怪物呢？如果说五疯子身上有唯一的污点的话，那肯定是跟黎达对决导致的。尽管现在黎达在线，五疯子也无惧，可是毕竟曾经吃过一次大亏，被黎达下过一次黑手，这种事实改变不了。此时有人比灵异更加惊悚，汗毛倒竖，浑身都是鸡皮疙瘩，证据身体都僵直了，那就是九头鸟一族的老祖。他眼前发黑，有点天旋地转的感觉，终于知道之前为何感觉到丝丝缕缕的异常。毕竟他神觉敏锐，十分强大，有过一刹那的特殊感应，可是最后却精神恍惚了，竟忽略过去。现在看来是有无上高手导致他的感应失常，这让他颤栗了，觉得可能会有非常不好的事情发生在他的身上。现在他还不知道九号的谥号呢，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现在可真是有点心虚啊，眼冒金星，他不久前都说什么了，而现在他面对的是谁，是什么道统，居然是史前大黑手黎达的师门。其他不用多说，单黎达二字就能镇压禁骨，能够撼动史前，这一脉怎么能不让人害怕呢？他真是有点眼晕，纵为天尊也是心中没底，身体都快僵化在那里了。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盯着九号，浑身发毛，从尾椎骨那里向体内灌寒气，浑身上下都不自在，几乎要落荒而逃。最凄惨的还是灵异，现在还在颤抖，他挣扎着爬了起来，背靠在一块岩石上，低头看着双腿那里，没了，空空如也，血液流淌，他简直不敢相信这不是梦境，而是真正的残酷现实。他身为五疯子一系的传人，居然被人扭断双腿，被当成了血食。他想放狠话，可是看到远处九号那么淡定，还在吃他大腿呢，他又一阵毛骨发寒，选择紧紧地闭上嘴巴。他后悔了，真的不该南下。当时五疯子第二弟子二祖从闭关中复苏，血气滔天，笼罩北方大洲，那不是五疯子的闭关地，只是他第二弟子的坐关所，相对而言离三方战场最近。原本二祖是要亲自南下的，可是他练功到最关键时刻无法走开，最终书写法旨让人南下，然后他就赶紧闭关，没有顾及上这件事儿，因为他做的是死关，出关不易，动辄就会面临死境。而这一次他更是到了最紧要的关头，若是能熬过去，便可更上一层楼，见识到一片广袤的大天地。
那是属于古来少数强者才能领略到的风光，而若是失败，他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再登临，而且再也无法扭转当下晚年的枯败之体，只能静等死作化。所以他被惊扰后血气滔天，压盖山川大地，撕裂苍穹，但很快又不得不收敛全力去冲关。若是换成正常时日，他怎敢如此？即便是自家师尊少年时期的一缕魔性出现，他也得焚香叩首，虔诚膜拜服侍。法旨书写好放出来后，他的几位弟子动容，原本想亲自降临一起去走上一趟，可是后辈中的前裔立刻谏言，称只是对付一个圣者而已，天尊驾临实在是过于兴师动众，太高看那曹德了，由他传法旨即可，这才符合他们这一脉的超然地位。若是师门长辈不放心，可稍晚驾临，不然对曹德也太看重了，怎能体现出五疯子一系高高在上之势？就这样，灵异抢着来了。原以为这是一次难得的露脸的机会，彰显五祖一系霸气的同时，自身也发光发财。谁能想到，等待他的却是九号，是他们这一系最为忌惮的道童。第1682集，五疯子一系，对谁都可以睥睨，都可以超然在上。唯独黎达一脉不能蔑视，而是要如临大敌才行。可是他都做了什么？在九号面前耀武扬威，让曹德跪下来接法旨，那一脉的人怎么可能遵从？现在看来，他的一双腿丢得不冤。灵异简直后悔死了，他想抽自己两个大耳光，叫你抢功劳，非要耍心机来传法旨，现在遭磨难了吧。师叔祖，我性命将不保。灵异取出一个雪白的海螺，在低声传音，关键时刻他选择上报，这种事情必须得告诉师门，早已超出他的掌握，他一个神级进化者在这里太微不足道了。在这片战场上，各种战舰飞船都无法飞行，会被特殊的地势干扰而坠毁，所有通讯器都无法用，但是这个雪白海螺却可传讯，可以单对单的传音，是五疯子一脉炼制的特殊秘宝。他传完这句话后，如同羊脂玉般的海螺满是裂痕，而后化成碎片坠落在地上。我不想杀生，但如果牵扯出五疯子全系的人，没得选择的话，那也只能迎战。九号淡然开口，银龙天尊、赤峰等人都无言了。在那里腹诽，你不愿杀生，可你动辄就啃人大腿吃，更加吓人呢。其他人则心中凛然，这个如同活尸般的生物面对五疯子一系都敢这么说话，这是可以一战的节奏。楚风担忧，九师父，你的状态？他不知道九号对上真正的五疯子后能否扛住。几乎是瞬间，轰的一声，天地尽头一片乌光激射而来，带着滔天的血气覆盖而下，笼罩这片战场。有高手来了，是真正的强者接近此地，不加掩饰，散发天尊级的能量，这是要大开杀戒，血洗此地的架势。一位天尊到了，那是二祖坐下的一位天纵人物，相对其他天尊而言，年岁很轻，非常了不起，在大好年华时便迈进天尊领域中，虽然只是初入，近年才能成就这种果位，但是所有人都觉得他的前途不可限量，会成为天尊中的王。这位女性天纵强者尤兰，一路南下，原本就快接近此地了，得到海螺传音后，她第一时间现身杀了过来。
他一身白如雪，纤尘不染，青丝如瀑，长相相当的美丽。到了这个层次后，其气质格外的出众。一位女性天尊，二祖坐下最小的弟子，其必然要成就大天尊之位，成为当中的王者。此刻他风姿出世，整个人很神圣，朦胧光辉笼罩机体，他无尘无垢，脸色冷漠，雪白如羊之玉，俯视这片战场。可是在天空中却满是乌光，还伴着赤红血气，他很清丽冷艳，但是却在散发魔性气机能量。五疯子一脉的天尊来了，而且是天赋惊世者。在阳间，天尊就算是高层，算是高级战力，因为更强一些的生物九成九都衰败不堪，都是寿元将近的老怪物，都在山中等死呢。强者是需要时间去积淀的，能够走到天尊境界的人大多都老去了，至于大能，那更是如同风中残烛般。在阳间有种说法，天尊能主掌大多数世界，处在当打之年，更高层次的生物一个比一个虚，活着都成问题了，指望他们血拼长时间行走在世间，那根本就不可能。甚至天尊中也只有一两成两三成的生物血气还算充沛，可以出动，其他七八成以上也快死了。幽兰这种看起来风姿倾城的年轻天尊始一出现，自然引发惊呼声。他名气很大，潜力无穷，主流认为他接下来会一路坦途，终究会成为大能。呼的一声，幽兰一招手，地面上一个金色卷轴飞起，散发刺目的光，带着压抑的能量气息落入他的手中，正是二祖的法旨，自始至终那灵意都没有来得及展开。幽兰自身的机体非常神圣，光芒普照，方圆一丈范围内朦胧而璀璨，可是一丈外又是乌光滔滔，赤色血气缭绕，这种对比相当的怪异，但是他的强大是毋庸置疑的。到了这里后，他感觉到事态的严重性，原本以为是雍州阵营的天尊阻挡，可是现在他寒毛倒竖，这是有更强横的生物在场吗？灵异颤声说道：师叔祖，小心！他总算还有些胆子，在那里提醒。其实哪里用他多说，幽兰自身严阵以待，他盯住九号，寻到了恐怖的源头。这位道友可是要为难五祖一系。幽兰开口，言语冷冽，并且他在倒退。不是我要为难你们，而是你们总想欺凌我们这一脉，刚才还在让曹德跪接法旨呢。九号悠悠开口，难得的多说了一些话语。幽兰提醒道友，你是要开战吗？惹出二祖，惊动五疯子后，你可要知道后果。他们这一系提到自家鼻祖也去称五疯子，这不是什么不敬，而今那三个字有种魔性，已经成为了一个无敌符号。幽兰本是软中带硬，提及了五疯子的二弟子，又说到五疯子本身，这原本足以震慑世间，可是现在不管用。九号冷淡回应，谁怕谁，大不了一战。他说完这些话后，天地变色，风云暴起，天宇都皲裂了，电闪雷鸣，红色旋风刮起，血雨倾盆。而在他眸子开合时，天地会瞬间变成白天与黑夜不断转换，这种异象吓到了很多人，简直难以置信。随着他一句话而已，天地都异常了。这个时候的九号是危险的，他似乎是在对五疯子一系宣布全面开战。此时轰隆一声，天尊幽兰第一时间动手，
他感觉到极度危险的气息，不得不抢先发难，祭出那张法旨。这一刻，二祖的法旨绽放刺目的金光，横亘高天上，仿佛大道降临，一片字符出现，铭刻虚空中，太恐怖了。那种气息压盖战场，金光亿万缕，撕裂苍穹。恍惚间，仿佛有一个威严的老皇者高坐九重天，俯视人间，冷漠地注视下方的一切，像是在看蝼蚁。人们知道，这一定就是五疯子的第二弟子，那位二祖。战场的进化者皆骇然，五疯子的二弟子都能强大到这等地步，让所有人都在惊悚，都在震撼。很难想象，那真正的五疯子强到了什么层次啊？因为，眼前这张由二祖写的法旨就已经如此了，惊天动地，镇压这片战场。所有人都有一种绝望之感。面对这张法旨，面对烙印在虚空中的那些可怕的文字，他们生出无力感。许多人都叩拜下去，不由自主，自身的肉身不听从自己的意志，直接臣服，顶礼膜拜。金光中，那成片的字符间，二祖的虚影高高在上，绝世能量气场激荡，席卷了天上地下，大道轰鸣，为他而震。这一刻，九号很平淡，只有一个动作，探出一只手向着天空中抓去，动作很慢，但是却很有力。一瞬间，虚空都在塌陷，看似缓慢的动作，但却避无可避。他直接一把将那张金色法旨给抓了下来，有力而果决。那烙印在虚空中的字符全面轰鸣，可是却都被收回法旨中。至于二祖那道模糊的身影，则被九号一掌给消没了。第1683集，刺啦一声，他直接将金色法旨撕开，满天的异象，诸般可怕的景象都消失了。天地恢复安静，所有人都震撼，这个如同活尸般的九号简直不可揣度，强大的太离谱了。二祖的法旨被他一把就给抓了下来，而且是撕为两片。这时，他用其中一片金色的法旨擦了擦嘴角的鲜血，用另一片则擦了擦手上的血迹，这些都是他啃大腿时所留下的殷红色。此时此际，每一个人都傻在那里，那可是绝世恐怖、杀伤力无穷的二祖法旨，居然被他当成了餐纸用。说是暴殄天物肯定不对，但是这种举动的确是太另类了，太可怕了，吓得一群人脸色发白。同时间，天父经世的女天尊由来已经坠地，人们发现不知何时，他的一双雪白修长的腿已经消失，腿根处血淋淋的。不远处，九号正举着一只白生生的大腿正在啃，这太震撼人心了，这可是天尊呢。九号却当着战场上所有人的面，在数以百万计的进化者面前，就这么当作血食开啃了。所有人都震惊而后颤抖，接着人们感觉热血奔涌，有些人想要呼喊。九号这种举动意味着什么？这是要跟五疯子一系全面开战吗？要跟究极生物打决战？只手遮天，扼杀天尊，九号辣手摧花，毫不容情。他已经开吃，正在啃一条白生生的美腿当成血食。这看得所有人都眼晕，都震撼不已。那可是五疯子一系的天纵生灵，注定将为阳间最强大能之一，结果就这么被人给啃了。幽兰周身雪白如玉，风姿绝世，称得上一代佳人，周身光辉普照，神圣无暇。加之身为相当年轻的天尊，有一种非常吸引人的气质，
可是现在他却被重创，一双修长与银白的腿消失，正在被人吃，这让所有人颤栗。这一刻，人们终于明白为什么姬彩轩、迷青、女神王、萧诗韵这些倾城佳丽都变成了小短腿，很是怪异。这是为了自保啊，怕被吃掉。许多人无言，有些傻眼，当然更多的是发抖，心惊肉跳，连天尊的大腿都照吃不误，谁不害怕呀？这一刻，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简直快昏过去了，到底遇上了怎样一个怪物呢？当他想到自己之前说的那些话后，眼前发黑，内心恐惧，几乎要一头栽倒在地上。尤其是现在，九号不再遮掩天机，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终于看出了端倪，自己的几位后人腿没了。此外，他还看到什么呢？银龙老祖也成了独腿，这对他冲击太大了。赤须寒毛倒竖，几乎要立刻大逃亡，这是吃腿狂魔呀。试想，九号连游兰这种倾国丽人都开吃，会放过他吗？游兰紧闭鲜艳的红唇，这是他人生最大的挫败。战斗才开始，自己的一双大长腿就被截断成为食物，他心中震撼，灵魂深处腾起一股寒气，这是不可战胜之敌。他忍着剧痛，在认真估量，就是二祖亲自出使都不见得能击杀眼前这个眼神绿油油的活尸。九号的头发如同枯黄的野草，乱糟糟的，但是他现在吃食物时却很安静，而且一只手拎着大腿进食，另一只手不时用那金色法纸轻轻地擦拭一下嘴巴，除去血迹。这种擦拭的动作实在是有种魔性，因为居然看起来很优雅，可是呢，他却是在吃天尊大腿，让人心颤。这一役撼动整片战场，所有人都被镇住了。九号是怎样一个生物呢？居然如此恐怖！曹德居然真请来了师门的人，而且呢，消息迅速传出，他们来自天下第一名山种，这简直是撼天动地的讯息。一时间，无数进化者都懵了，都胆寒。那天下第一名山中还有道统？浩元坐不住了，因为这里发生大事件，他必须得上报。需想办法告知那正在参悟终极进化路的祖师雍州霸主，毕竟五疯子一系的人被人狂吃大腿，被扣押在此，这里必然要发生天大的事件。九号这是在向五疯子一系宣战，那位二祖肯定要来，而且很有可能五疯子也将因此而出事。不仅他在焦虑，所有人都在猜测，时隔漫长岁月之后，北方那位武道霸主又要血洗天下了。五疯子三个字沉重如魔山，能压塌星空。九号暂时住了下来，除了他的大帐外，其他地方简直不能平静。有人在借助场域传送消息，北方某一片古老的净土中，一时间血气冲霄，遮蔽大洲，染红星空。有恐怖强者在复苏，在刺目的光芒中露出模糊的轮廓，一双眸子开合间，景象可怕。在他的双瞳内，天日坠落，月回星陨，竟有古宇宙四分五裂的景象。虽然没有人敢打扰二祖，但是众人徘徊在其闭关地外，还是惊动了他，让他生出感应，血气淹没了天上地下，震撼北方各角。这种生灵稍微有异动，那就是天大事件。许多人都感觉到山雨欲来风满楼，有一种极其压抑与可怖的气氛在弥漫，让人几乎都要窒息。北方注定将有绝世强者南下，甚至五疯子这位震古烁今的无敌生灵都可能再现世间。
有人恐惧，有人害怕，还有人在兴奋，期待那一刻的大爆发，等待到来。然而，此时的三方战场上，九号相当的平静，拨弄花草，享受美味。这次可不是血食了，而是熟食。现在盘中的食物正是赤须的大腿肉，被红烧成绝世珍肴，配以各种辅料，香气扑鼻，令人馋涎欲滴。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终究是没有能躲避过被吃大腿的厄运，不过是熟吃。天团中的九头鸟算是珍品，这九号的高度评价，这让九头鸟族的老祖听到后真的是很想哭。九号一点也没有绝世大战即将到来的任何紧张，相当的平和。楚风在找七荣天尊，希望赶紧给他安排进秘境，先将自己应得到造化物质采掘出来再说。他怕生变，这地方绝对不能平静了，注定要有惊世波澜。齐荣天尊为难，他现在需要时间，迎过来的秘境需要跟詹州与贺州的人协商，现在还没有划分好范围呢，楚风没辙，只能静等。远远的他看到了青衣仙子，内心稍微有波动，他决定上前想和他深谈一番，这毕竟是他孩子的娘。尽管已经知道对方放下小阴间的一切，恢复史前第一天女的记忆，并已经告知那些故人代为传话，与他的一切往事随风而散，就此彻底斩断，成为两条平行线，永远不再有交集。但是他觉得还是有必要谈一谈。哎，当楚风想过去时，意外发现一群苦主，一群残疾人士聚在了一起。第1684集，隔着很远就听到嗷嗷的惨叫声。这里有很多人，有各族的强者守护，保障现场足够的安全，不容人打扰。但是楚风来了却没有被阻止，因为人们实在是发怵，对来自天下第一名山的九号与曹大圣忌惮不已。楚风愕然，他看到了什么呀？一群无腿人士在自斩，下手真是狠呐、啊！神王赤峰给了自己一刀，将双腿根部都给剁下去，血淋淋，场景有点吓人。不远处呢，昆龙、三头神龙云拓等早已完成这种举动，结果他们都是脸色煞白，苦恼无比，也疼痛无比。随后银龙老祖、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也都发狠，做出这种选择，他们不信邪，也想尝试。大腿根都被剁下去了，满地殷红，实在是有点可怕。你们这是在做什么呀？欲练神功吗？这是在挥刀自宫？楚风惊诧，自宫你大爷呀！许多人真的很想诅咒，现在一个个疼得脸色煞白，没有一点血色。他们只是想切掉伤口，除去九号留下的大道残痕，从而让断肢再生，重新长出来。结果他们发现失败了，根本就没用。九号留下的气息无处不在，根本净化不了。就是赤须天尊、九头鸟老祖不信邪都不行，连他们都失败了。你们对自己真狠啊，该不会是真的得到了无上秘籍吧？未练天功，反手就给自己一刀，你可真是有恒心、有勇气、有毅力啊！楚风惊叹，一群人都想杀人了。与此同时，北方那里血气浩荡，压盖了天上地下，星月都在摇动，越发的恐怖，有恐怖强者要出世难下。地上血淋淋的，一群人脸色苍白，可是即便挥刀自剁也没什么用，九号的秩序痕迹无处不在，遍布全身。人不狠站不稳，你们一个比一个厉害，都是狠角色呀。这些人如同剁菜，不是挥刀自斩一刀，而是剁了自己数次，现在痛苦不堪，又开始拿大药接续，可是砍下去后怎么也接不回去了。九号残留的道纹过于可怕，九号出现，
他在这片战场漫步，看昔日第四禁区的旧景，勾起当年的一些回忆，在轻轻地叹息。当来到这儿后，看到一群人自斩，他也是一怔。楚风叹道：“啊，九师傅，他们真是太可怜了，一个个血里呼啦的，真是惨不忍睹啊。”这让赤峰、云拓、昆龙等人愕然，曹德居然在替他们说话，这实在是不可想象。这个曹魔头转性了吗？即便是天尊赤须、银龙老祖也都忍着剧痛眯着眼睛，有些意外，他们眼底深处是无尽的寒光。不过任这个小辈怎么示好，如何化解仇恨，想改变双方的关系，他们都不领情。一旦有机会，一定干掉他，而且呢，一定要让他生不如死，不然这口气实在是出不去。同时他们打定主意，一旦五疯子出事，必然要投效。什么天下第一山，真当自己天下无敌了吗？某禁地中的生灵五疯子一直想踏平那里。九号看向楚风，相当的平淡，没有开口，但是却似乎在问有什么建议。这些人好可怜啊，我觉得有选择性的就这几人吧。这一刻，昆龙、云拓简直是热泪盈眶，心中太激动了。曹大魔头居然在为他们求情，帮他们摆脱痛苦。赤峰心中虽然杀意无边，但是听到这种话后，也是一阵情绪波动剧烈，他有种期待，终于要解脱了。然而，楚风接下来的一句话，让他们所有的感动全部化为乌有，一个个愕然，而后几乎都想破口大骂。九师傅啊，你看这些可都是顶级血石，这样遗弃太可惜了。勤劳的农人春天将种子埋进地里，秋天收割庄稼，你看谁好吃，不如就将谁体内的大道痕迹清除，使之断体重生，如此周而复始。赤峰、云拓等人咬牙切齿，脸上没有一点血色，这也太损了吧，将他们当成庄稼来养，一茬接一茬的在收割大腿。九号原本没说话，少言寡语，盯着战场远方，现在听到后露出异色。世间至理相通，血食若韭菜，一茬一茬的割下去，有道理。这一刻，九头鸟族的老祖赤须、银龙族的老祖白红都是面皮痉挛，真想杀人，实在是受不住这种刺激。一群无腿人士都在颤栗，眼神都能杀人了。当然，任何食物都有吃腻的一天，有朝一日还他们自由。这不是同情敌人，而是给他们希望，不然这群人有可能因为绝望而走极端。云拓、昆龙等人的脸色瞬间好转，连赤峰都略有激动，刚才他心中的整片天空都灰暗了，现在看到曙光，尤其是看到九号点头，他们简直要颤抖，这真的有解脱的可能了。一瞬间他们的表情很丰富，接着双目露出火热的光芒。因为楚风让九号自己一选，看一看哪些是美味。赤峰、昆龙、云拓等人都抬起头，挺起胸，那种表情让周围的人都很无语。他们虽然没有真个开口，但是那种神态、那种情绪、那种眼神，无不再说明他们渴求再被吃几次。到了后来，这些无腿人士都眼巴巴地望着，那种表情都几乎化成了言语，让人一看就明白了，仿佛在说，我的大腿鲜嫩而长，我的血肉最美，血统最高贵。一群人目瞪口呆，赤须天尊、银龙老祖面无表情，他们还不至于这样，看到一些小辈如此夸张的面部神态，真想一个个都拍死。但是最终九号还真就选了那几人，
这让赤须银龙天尊惊愕，心中滋味难明，有些后悔不够主动。至于五疯子一系的天赋惊世的幽兰天尊，此时压根儿就没理会，并未参与，他像是石化般远远的一个人坐在那里，寂静无声。赤峰嗷的一声惨叫，身为神王果然不凡，第一时间血肉生长到最后完整了。可是很快呢，他又惨叫，因为又被收割失去双腿。然而他惊悚地发现自身体内似乎又残留下了大道痕迹，这次失去双腿后再想复原还是不能。韭菜现吃现割才新鲜。当听到这些话，一群人直接昏厥过去，这日子没法过了，没法熬了。原本还想趁双腿齐全时跑路呢，可是现在感觉整个世界都充满了恶意，一片黑暗。九号走了，楚风也离开了，身后一群人简直绝望了，万念俱灰。楚风去找青音仙子，有些事情他想问个明白，有些话他想说个清楚。不管怎么说，他曾经是小道士的娘，这些事儿无法更改。战场很浩瀚，各种地势都有，不过大部分区域都缺少植被。一个小土坡上光秃秃，一座银色帐篷在此伴着两株枯树，死去不知道多少年了，伴着落日有些凄凉。半空中几只乌鸦呱呱地笑着，从那凄艳的晚霞中划过，更增添几许荒凉与孤独感。楚风来了，迎着晚霞，看着落日余晖，他自身都被染上了一层红色的光彩，像是从战场上沐血而归。青音就站在这座小土坡上，立身在银色帐篷前，他很安静，看着红艳艳的地平线尽头，整个人都宛若融入在了这天地自然夕阳间，没有一点声音。第1685集，孩子他娘。如今的他倾国倾城，没有一点瑕疵，肤色莹白，带着淡淡的光泽，周身都在散发朦胧的光，将自己笼罩，如同九天玄女折临人间。在晚霞中，她莹白的面孔被染成淡红带金的光彩，越发显得神圣无暇，超绝世上，仿佛随时要乘风而去，绝尘人间。落音，楚风开口，他曾喝下了不少孟婆汤，心中某些情怀已淡，某些执念也不再那么重，一切都是为了修行，让自己更强，亲手屠掉太武等人。但是当真正站在这里，他又怎能如同铁石没有任何情绪波动呢？这是当年与他有亲密关系的道侣。岁月悠悠，溅起了几许浪花，再回首已经是很多年，他心有涟漪，有些事情便是孟婆汤也斩不尽。毕竟他们有一个幼儿，一个血脉相连的孩子，有些事儿不是你想翻过去就能翻过去的，无论怎样都不能当成大梦一场。然而青音却没有任何回应，依旧在看着夕阳，像是羊脂美玉雕刻出一尊玄女塑像，精致艳丽，但无任何的情绪波动。他有些冷漠，拒人于千里之外，明明站在眼前，但是却给人远在天边之感。洛音，你真的要截断阴间的一切痕迹，斩灭自我吗？楚风再次开口，青音终于开口了，声音平淡至极。人这一生总会经历一些苦的、甜的、咸的，或者无色无味的旧事，更何况是几生几世呢？经历与见到的更多，有些不该左右我们情绪的纷扰，不用我们去斩，大道路上就会自动烟消云散。你是一个寻道者，应该懂，不要沉湎在过去这种肤浅的情绪中了。
楚风没有想到他这么的平静，没有一点波澜，当真是千古明狐映诸天，连一丝涟漪都不曾泛起。还记得那个孩子吗？虽然很皮，很不听话，但却是你我的孩子，流淌着你与我共同的血。你已经来到阳间，想必他也转世进入大阳间，上一世的一切缘就此彻底了断，你我都开启新的一世，再回首过去没有意义，你走吧。青衣很决绝，没有一点的犹豫，将这些话说出口，他依旧在注视地平线尽头的残阳。楚风豁地转身看向他的面庞，这一世融合了史前青狮仙子的部分魂光，他蜕变得越发完美，恢复了史前岁月阳间第一丽人的绝代风采。单以容貌而论，真是没有一丝缺点，遍寻阳间恐怕也找不出几个能媲美者。我不信，楚风开口，看着这张在晚霞的映衬下显得无比完美的容颜，他想到小阴间的那些事儿。大梦净土被攻破时，山河破碎，血染净土，他拼死带着小道士逃走，自身受了致命的重创，被某种金色物质侵蚀，性命不保。可是在此过程中，他却将小道士保护得很好，没有受到伤害。楚风发疯般的赶去，去看他，想去救他活过来，可是他却凄凉而孤苦地摇头，他知道自己不行了。在那一刻，至死前，秦洛伊依旧在叮嘱，让他照顾好小道士，保护好他们的孩子。当时可谓是字字泣血，饱含深情，他整个人都散发着母性的光辉。那时他在咳血，脸色苍白，可是却蕴含着母爱，不顾自身将死，像是要将一辈子能说的话都要说尽，对那个孩子有无尽的不舍。细语断断续续，直到他闭上双眼彻底死去，被楚风封印。楚风声音平缓，将当年的事情缓缓道来，将秦洛伊弥留之际的母性光辉，那种依依不舍之情，不断对他说的保护好孩子，不要让他受到伤害等，这些都讲给他听，希望打动他，想起那些点点滴滴。青音依旧平静，没有喜怒哀乐，有的只是沉默。他眺望落日，很久后伸开手，像是要抓住一缕落日的余晖，但却是从他的指缝间滑落过去。你看到了，人生如是，有些东西你不能强求，你希望抓到什么握在手中，往往都事与愿违。天地有白天黑夜，月有阴晴圆缺，世事变幻无常，连宇宙都不能永恒，终将毁灭，你为什么放不下？许多事儿就如我们指尖的夕阳，滑落而过，都将逝去，在进化这一条路上一段经历而已。不管当时是否算是惊涛，但在寻道者整体的人生中，都不过是一朵微不足道的小浪花。有些事儿，你当放下，才能成道。他很冷静，甚至让人感觉到一种无情，就这样接过了曾经的篇章，没有再多语，整个人都融入在通红中亦有金色光霞的彩霞中，越发的圣洁与超然。楚风哑然，他说了那么多都是无用的，改变不了他的心意，还给他说出这些所谓的道理。有一天那个孩子再出现，他如果喊你一声娘亲，你会怎样？楚风这样问道，一脸严肃地看着他。不会有这样的情景，真有他出现的那一天，恢复天尊身，该担心的是你自己，你还要让一位天君喊你父亲，我觉得那时你会先跑路才对。青衣仙子居然说出这种话，而且是略带俏皮的口吻，
嘴角的一缕笑容快速敛去。楚风一阵无语，他目瞪口呆，还能说什么呢？对方给他的印象是淡漠的、无情的，现在居然能说出这种话，或许这是更无情的体现。之前提及的旧事都不能打动他，没有任何负担地说出这些话，亦或是他真的放下了一切，所以才能如此吗？不过，仔细想一想当年的事，楚风还的确有点心虚。在轮回路上，一记黑砖砸在小道士的后脑上，断了他的前程，结果转世投胎成他儿子。真不知道这是因果循环上门报应，还是冥冥中有个混账故意如此操弄命运，给他开了一个黑色玩笑。楚风一直怀疑这跟轮回路尽头的泥胎有关，若是如此的话，此中无边的恐怖，连这种事儿都能操控，那轮回路上的生灵就太可怕了。想参与那个层次的角逐与争霸还需努力，而今差得远。同时他又想到三颗种子与石棺，就在炼狱外的昆仑山脚下，相对来说距离轮回路真的不是很远，竟被他意外得到，这当中是否有什么大因果？楚风开口，洛音，我来找你只是想问个明白，听个仔细，我尊重你任何选择。他自不会强人所难，有些事儿他不放下，犹记得小阴间的亲情、友情等一些情谊，但却不能让别人与他一样。只是他很难想象，临死前不断轻语、泣血叮嘱他，照顾好他们的孩子的秦洛伊会如此决绝，太彻底了，像是斩去了当年的自我。我真的不认识你了。因为我本就不是他呀。当听到这种话语后，楚风眼神射出神芒，死死地盯着他，有那么一瞬间的冲动，他真想喊来九号，干掉他体内的青狮仙子，还回秦洛音。他始终认为，如果秦洛音还在，不会那么绝情，也不会说出这样的话，或许早已哭泣询问小道士的下落。当想到这一些，楚风甚至认为在青衣仙子的体内还有一个哭泣的灵魂在流淌血泪，那才是真正的秦洛伊。一刹那，楚风心中有痛，他低吼了一声，然后冲着远方传音：九师傅。九号无声无息地来了，但最终对楚风摇头，告诉他青衣就是一个人，根本不是一体两魂，最后更问他对面那双修长的大腿还要吗？留着，九师傅你去忙吧。楚风还真不敢沾惹九号了，到时候六亲不认，就是贵为史前天赋第一的青狮仙子归来，估计也会被吃掉两条大长腿，毕竟境界摆在那儿。青衣仙子一阵无言，九号一步三回头，双目绿油油的，有些不舍，着实让人觉得发毛。很久青音才开口，我与他本就是一体，不过史前时代我为青狮，被时间长河洗礼，经历了太多。洛英的情绪与记忆只是很小的一朵浪花，只是人生中的一段小插曲，所以小阴间的旧事你就不要再提。毫无疑问，青狮仙子的记忆为主，秦洛伊那些经历只是很小的一部分。第1686集，有情无情。生命的贵重不在于时间的长短，而是在于是否深刻，有时一刹那即永恒。我相信有一天你会回来。楚风盯着他，同时他提及史前青狮的事儿，他真的能放下所谓的一切吗？如是如此，那就不会轮回，不会转世重现，还不是要去再现梦古道为师门复仇吗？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不说这些。
你说让秦洛英回归，我劝你不要浪费光阴与生命，史前的我有喜欢的人。这不能忍了，即便是楚风喝了孟婆汤执念很淡，但也不能容忍孩子他娘变心。或许这不是变心的问题，而是历史遗留的问题。孟古道天女不是不允许嫁人吗？他双目神光烁烁。不嫁人还不允许心中喜欢一个人吗？当听到这种话，楚风杀气腾腾，他不想去管史前的事儿，但是小阴间的秦洛因和青狮仙子融合归一了，这些他得管，他必须得寻回来，不能容忍这种糟糕透顶的状况。那个人该不会是古尘海吧？楚风脸色难看地问道。老古当年曾去抢亲，结果被痛殴了一顿，若是老古，这种画面简直不忍直视。你居然认识他？青音很意外，美眸露出异色，然后他摇头。不是，你不要多想了，他终成神话中的神话。楚风火气上涌，今天是来问个究竟，说个明白的，结果却反被刺激了。这是故意的还是本就如此，不可忍受啊。因此他比较情绪化。他怎么没被五疯子剁了，没被离黑手在后面一桩给拍倒？青音转身离去，在晚霞中即将消失。小心九号，这天下第一山是最为不祥之地，看着门庭凋零，其实历代都有人出来收徒，被收走很多天纵生物，但所有门人都没有好下场，全都无比凄惨，就是离达都在劫难逃。这种话语让楚风寒毛倒竖，不容他多想。与此同时，大地尽头，九号在血色的夕阳中看起来像是一个无上大魔王，缓缓转身看向楚风那里，露出淡笑。那牙齿带着血丝，刚吃过血食，那种景象模糊地传到楚风的眼前，让他不寒而栗。隔着这么远，若非有火眼金睛，根本不可能捕捉到九号这种强者的面目表情。而这一刻，楚风看到了，灵魂都在发毛。大地尽头，九号的牙齿雪白，在夕阳中更加显得白生生，带着血迹，有些让人觉得发瘆。他转身向着战场深处走去，消失在楚风的视线中。不知道为何，他心底生出了一股寒气，他根本看不透九号。按照青音所说，早在史前岁月，这个天下第一山就广收天赋最强大的天才为门徒，每个时代都如此，可是到现在一个人都没有剩下，实在是让人不寒而栗，都哪里去了呢？这让楚风怎么能够不多想，因为九号之前似乎要对他夺舍，尽管后来似乎显示那是一种考验，但这不足以说明当中没有令人胆寒的隐情。岁月浪花拍剪，天下第一名山这么强的道统竟只剩下了一个人，该不会那些门徒都被他给吃了吧？楚风甚至有这种念头，总觉得九号练的玄功很特殊，是否活了九世，踏出九种究极路都说不清楚，太过的神秘。楚风猛烈地摇了摇头，他对我好，如今帮我，我便以最大的善意来对他，想他的一切好。不管怎么说，现在九号的确对他不错，为他出头，将赤峰云拓、赤须天尊等人都给吃得战战兢兢。楚风也迈开脚步离开这个光秃秃的小土坡，同青音的一番对话让他心情不畅，所以在回来的路上，许多人看到曹德大魔头面如黑锅底，一张脸阴沉的都快滴出水来了，黑着脸走路。当路过无腿人士那里时，楚风看了又看，最后默默无声来到三头神龙云妥以及神王赤峰这边。这些进化者包括赤须天尊等都被制住了，想逃走都不可能，可见九号多么的护食。
这些人一个个眼底深处都是寒光，都是杀意，如果能出手的话，真想干掉曹德。是的，有些人想拼命，哪怕有九号在连营中，他们也都受不了，想要鱼死网破，与击杀曹大魔头。楚风原本就心情不爽，又看到这群人一个个都对他神色不善，有些人居然还露出杀意，他顿时更加的不舒畅了。噗的一声，他一刀下去，将三头云龙云拓刚艰难重塑出来的一条龙腿给剁下来半截，吃的一声，又将神王赤峰大腿外侧那里削下一大块血肉，然后他拎起来就走了。我去，什么情况啊？一群人愤怒的同时还有些发懵，这可恨可恶的曹大魔头怎么发疯了，居然也来割肉，真是气死我了，回去下酒红烧珍稀血食，吃一顿好的。楚风恨恨唧唧地说着，拎着龙腿与九头鸟神王的腿肉就这么施施然离去。一群人简直要气死，哎呦喂，真他妈想杀人的。他们算是看出来了，曹大魔头在别处受气了，转过身来就跑到这里剁腿拿他们撒气。一群人真是暴跳如雷，恨不得用眼神杀死他，这真是没有天理了，凭什么呢？一群人不服不忿，气得浑身哆嗦，尤其是三头云龙云拓与九头鸟族的神王赤峰几乎要气死过去。此刻眼前发黑，身体摇晃不已，所有人一致确信这曹德还真是九号的徒弟，这简直是亲生的，这风格神似，绝对的一脉相传。哼，你不高兴，你不开心，你凭什么吃我肉啊？三头神龙云拓气得想大叫，想要大吼出来，他觉得没天理了，太欺负人了。九号大魔王惹不起也就算了，可你曹德居然也来啃腿吃。不过细想一想，云拓发现貌似这曹魔头也已经惹不起了，毕竟是天下第一名山的传人，如今身份不同了，再也不是那所谓的野修。神王赤峰低吼，他实在是被气得不轻，关键是大腿真疼啊，现在又残留下九号的秩序符文了，那么被割肉，短时间没办法恢复，腿是越来越短了。他很愤怒，若非被封住，凭他的神王肉身，哪怕站在这里对方也砍不动，现如今的处境那真是可悲。楚风走了，拎着一截硕大的龙腿还有一大块九头鸟族的腿肉，那可真是显眼，惹人频频瞩目。被割下来后，龙腿与鸟腿都化作本体上的形状，鳞片发光，羽毛火红灿灿，一看就知道是什么种族。他心情大好不少，隔着很远就喊二弟让其来收拾。龙大宇这叫一个腻歪，莫名其妙的就变成人家小弟了，而且指使他的还是让他背黑锅的那个混账王八蛋。可是眼下形势比人强，他还真不敢反击，怕自己一双腿不保沦为九号的血食。我去，你让我烤龙腿？龙大宇差点将手中的血肉给扔出去。算了，这块我烤，你去给我将新投过来的散修都请来，今天我请客。主要是在青衣仙子那里被拒绝，再也见不到昔日的秦洛伊，他有些怅然，想念曾经的那些人。而大黑牛转世成的小蟒牛，还有老驴如今化身成为才子吕伯虎，都在连营中。楚风想和他们畅聊，但是不可能单独请他们来，只能如此。所以他割了些神龙肉、九头鸟神王的肉，准备招待故人把酒言欢，若能化当年就更好了。很快他又想到了少女溪，可惜他暂时离开了，还有应小小，他在对面的阵营不可能出现在这里。若是都能聚在一起举杯邀明月，那就再好不过了。
这些只能等进秘境再说，到了那里可以私下接近，敞开心中的一切，谈什么都不怕。因为有些秘境很脆弱不稳固，只有相应层次的人才能接近。第1687集。此时此刻，北方某一在史书中留下赫赫凶名的山门中，赤霞滔天，黑雾澎湃，压盖世间。五疯子的第二弟子正在冲关，到了关键时刻，他的气息越来越强大，越来越旺盛，震惊世间。所有人都预感到他要成功了，即将出世，不久的将来必将南下，去三方战场横击九号。北方的大地在颤栗，这一周赤霞冲霄，撕裂苍穹。五疯子的第二弟子被尊为二祖，成名在史前，当年就是大能，横行世间，扫灭一教又一教，威名赫赫，恐怖无边。五疯子之所以有这么大的凶名，他的几个弟子也都有很大的功劳，任何一个出现在一地都能横推过去，血洗一方，实在是太强大了。修行到了后面，每前进一小步都不知道要耗费多少年，完全是拿命在熬。许多人都死在进化的路上，便是你法力通天也难以熬到尽头去。尤其是越向前走越是可怕，经常会发生不可名状的异变。高层次的各教祖师当年的形态都太可怕了，不可描述，不能直视，诡异到极致。轰隆一声，北方的大地在颤抖，无边的血气滚滚而涌，实在是太骇人了。整整一个大洲都变成了阴红色，整片苍宇都被血气覆盖了，这简直难以想象。一个生灵而已，奇血冲霄居然能覆盖大洲，镇压这片天地吗？不过有强者冷眼旁观，认为这血气虽浓郁，但更多的是异象。如果是其自身真实血气覆盖到这么广袤的疆域中，那就逆天了，过于的恐怖无匹。轰隆隆的，北方某片大洲在摇动，二祖闭关地越发的可怕，恍惚间乌光消退了，血气更为浓郁，而且有金光绽放，有一道模糊的身影浮现出来。他像是一位皇者，气势磅礴，自那闭关地浮现，逐渐的矗立在苍穹下，要截断古今，要横贯古宇宙，俯视着天下，太过骇人。这简直是一位霸主出世，睥睨人间。金光激荡亿万缕，整片大洲都在血气与这种磅礴的金光中颤栗。众生都要膜拜下去了，发自灵魂的畏惧，想要朝拜君王。二祖，成功了，即将君临天下。这片地带有人颤声说道，他们是二祖的弟子，一个个激动不已，浑身都发抖。因为一旦二祖出世，更上一层楼，屹立在顶尖强者之林，连带他们都会水涨船高，世人敬畏之。轰隆一声，血气澎湃，金光亿万道，映照天上地下，无处不在，连附近的大洲都在颤栗，整片北方都沸腾了，许多大族强大的门派等都非常的不安，如临大敌。一个如此恐怖的生物进化成功，生命层次越近，会愈发的骇人。北方万灵悚然，各教的祖师心头悸动，许多被供奉在山门祖厅中的神像都发光，隆隆摇动，在为子孙示警。北方一片阴红，被血气覆盖，直到后来血气消散，一缕缕紫气冒出，无边无际，滚滚而涌，向着南方激荡开去。二祖的所有弟子门徒彻底宣废，他们知道二祖成功了，百尺竿头更进一步，迈上了更高的一层楼，从此可以俯瞰天下山河。二祖要出关了，即将南下，去斩杀那个所谓的九号。子期南下，
二祖功行圆满，将五疯子祖师的那门玄功练成了，现在有几人可敌？紫气取代黑雾，取代赤霞，这是瑞霞，是瑞相。二祖虽然在前进，却跟诡异、不可名状等不沾边儿，依旧是强横无匹。人们确信，即便有一天二祖真的成为大禹级至强生物，或许也不会变异、不可名状。天下无匹，二祖出关了，要去杀来自天下第一名山的宿敌。可以说，二祖门下所有人都沸腾了，激动到无以复加的地步，整片山门内都是呼喊声。轰隆一声，就在这时，一声巨响，二祖闭关地四分五裂，有人腾空而起，来到了高天之上，屹立苍穹间，威严无比，如同一位皇者君临天下，让众生颤栗，全都跪伏下去。所有人都一起叩首，闪呼二祖立万劫而永存。砰的一声，这时在那苍穹之上，无尽的紫气中像是发生爆炸，有赤红血光激射而起，并且很快下方大地那如同万龙起伏的净土山门内坠落下一只可怕的血色手掌，砸塌了许多山峰。轰隆一声，大地都在沉陷。什么情况啊？许多人震惊，尤其是二祖的门徒等都不解。怎么了？二祖在蜕变，在换血？对，应该是这样。有人点头附和。又是轰隆一声，天穹炸开四分五裂，接着有一只庞大无边的手掌落了下来，砸在山门中，数百座宏伟的山峰崩开塌陷了。这是怎么了？一些人哆嗦着问道。没事，二祖在蜕变。山门中那只手掌实在是太庞大了，压塌数百座宏伟的大山，击沉大地，整片精气浓郁的净土都在皲裂。两只手掌的表皮如同石皮，又像是古松张开的老树皮，十分粗糙，灰暗无光泽，这震慑人心。二祖的手掌在痉挛，在淌血，如同泉水般咕咕而涌，染红地面。天空中紫气遮天，看起来神圣祥和，这是瑞彩，是吉兆。可是伴着二祖低沉的嘶吼声，却显得有些可怕。所有弟子门徒都在仰天观望，想见证他铸就绝世身的那一刻，真正的君临天下。噗的一声，这一刻赤霞再次击射，冲散大面积的紫雾，隐约间可见那高空中血光喷溅，像是赤红星河被击断了。接着人们要窒息，感觉到一股难言的压抑，天空中黑压压的，像是悬浮在上苍的天庭被终极生物击落下来，那是一块巨大的肩胛骨，带着血，如同一方星空倾塌，砸落到低空，惊天动地。轰的一声，远处一片山脉沉陷了，被砸得彻底断开，附近的山峰更是跟着解体，爆开许多，烟尘滔天，那片地带被血水染红了，断裂的山脉，沉陷的大地，还有一座又一座崩塌的山体，全都一片殷红，这是一片被血染红的世界，景象极其可怕。这种生物一怒的话，山河失色，星空都要暗淡无光，而他现在蜕变得这么惨烈，他的血染红山川，让整片密土都在崩塌，都在沉陷，地面血流成河。要知道，这片山河是五疯子一脉史前就开发出来的密地，铭刻下各种繁奥复杂的场域纹络，寻常的能量怎能轰穿呢？可是现在，二祖的手掌、肩胛骨等却将这里砸得不成样子，宛若世界末日来临。轰隆一声，天穹都像是炸开了，紫气再被震散。
那道如同古皇的身影在摇动，他披头散发，全身血液在流淌，并伴着亿万缕黄金光，他散发着磅礴而可怖的气息，似可镇压诸天。苍穹下紫气汹涌，如同惊涛拍岸，一道血河奔涌，像是星河坠落，向着地面而来。那两根可怕的肋骨流淌着血，发出刺目的光芒，如同两根纤毛从天外飞来，噗噗两声插在大地上，附近许多山峰炸开。第1688集。两根可怕的肋骨太粗大了，比许多山峰都要粗大很多倍，短茬锋锐，染着鲜红的血贯穿净土后依旧在震动，结果导致地面不断裂开，不知道蔓延出去多少里。这片净土中许多殿宇因此而崩塌了，许多黄金殿宇变形了，全都被毁得不成样子。净土中许多弟子门徒都在逃，怕被波及，若是没有场域防御，许多人都已经死去，连骨头都剩不下了。有强者救援，将所有弟子都带走，躲在远处观看。二祖真是太厉害了，蜕变得如此彻底，从手掌到肩胛骨再到肋骨，全身上下都要换血，都要天骨再生。天佑二祖，这是要逆天了。有人惊叹，带着无尽的敬畏还有憧憬，觉得二祖通天彻地，这一次的进化太成功了，深感震撼。咔嚓一声，天空中电闪雷鸣，隐约间还传出二祖的嘶吼声，如同开天辟地时代的混沌生灵在初始撕裂苍宇，让日月无光。一刹那，人们惊悚地看到诸天星斗暗淡，无尽大星速速坠落时的可怕异象，整片天空都重新被染成了血色。二祖身影模糊，只能隐约间可见他像是不断舞动身体，嘶吼不断。可惜那里被法则包裹了，被秩序神炼缠绕，成为一片禁绝之地，声音神念传出来都不清晰。噗的一声，二祖越发的可怕，金光成海，血气演化星空，而后又不断崩开，向着下方坠落，血染青天。到了二祖这个层次，换血还能如此彻底，太惊人了，现在到了最为关键的时刻。有人叹道，深感敬畏，越发觉得二祖深不可测，这一次道国将不可想象。突然天空中再次传来二祖的呼喝声，一颗发光的球体飞落下来，整体比许多巍峨的大山要庞大，那是一颗眼球，当中有星毁月坠的画面，也有宇宙苍茫星空焚烧的可怕场景。最终它轰的一声砸裂山川，落在大地上。二祖在换眼，这一次难道要蜕变出虚空之眼，或者是阴阳眼，亦或者是火眼金睛啊？一些人惊疑，许多人眼神都狂热了。二祖若进化出更加强大的体魄，拥有一些传说中的能力，他们自然会跟着受益。当然也有一些人露出疑色，心中有些不安，二祖这种进化也太疯狂了，到了这个层次还能如此彻底。咔嚓一声，天空中电闪雷鸣，大道规则越发的强烈，有血色闪电化成天刀在那里横空，二祖发光成为血色光团。啊，那是什么呀？很快他们发现一只耳朵坠落下来，将一片大湖砸得浪涛激天，而后所有湖水都被蒸干了，灵狐成为深渊。这一刻那些狂热的门徒进一步怀疑二祖的耳朵在进化，此后二祖或许会有天道之耳，不仅能聆听到众生的心声，还能捕捉到大道的轰鸣声，探查道之轨迹，这是禁军终极路的天赋艺术。
如果这次真的成功蜕变出来，以后二祖或许足以比肩五疯子祖师。然而另外一些人却越发的不安了，总觉得二祖的蜕变太诡异，居然可以让身体各部位都提升。天空中规则符文密密麻麻，如同有人在诵经，将二祖缠绕，将他覆盖在当中。祥和紫气几乎被彻底击散了，秩序天雷声震耳欲聋，到处都是毁灭之力。二祖依旧气势磅礴，仿佛要撕裂上苍，气吞星河，张口间咆哮声震荡了出来，让人骇然，灵魂发抖。无数人叩首，整片大洲的进化者都跪伏了下去，忍不住颤栗。他的声音传了出来，这是要蜕变到最后关头了吗？咔嚓一声，一道巨大的秩序光芒像是一口仙剑，将整片天穹都撕裂成为两半。与此同时，人们听到二祖的闷哼与痛苦的低吼声，伴着血雨，半截巨大的脊椎骨坠落下来，很可怖。而且那染着血丝的巨大脊椎骨在天空中就炸开了，唯有残块坠落在地上，留下一地金色的骨髓液。看到了吗？这是真正的习髓，一般在低层次时才能这么进化，二祖这是逆天了，如此境地还能做到这一步。有人认为二祖换血后又开始习髓，在剧烈改变体质，实现生命层次的大幅度跃迁，这是走无上路。可是呢，现在有些强者却脸色煞白了，比如二祖的亲传弟子，那几人在颤栗，感觉有些惶恐。因为祥和的紫雾散开，秩序神炼等也不那么密集了，二祖的真身渐渐浮现，虽然依旧气势磅礴，宛若古皇，但是明显肢体不全。他的肩胛骨、手掌等断落后，根本就没有重塑，没有再生长出来，而且满身裂痕。二祖在低吼，全身发光，从他身体上密密麻麻的裂缝中绽放出来，如同金光焚烧，而那些裂缝更加粗大了，他似乎要解体爆开了。有人大叫着，二祖，十分惊恐，对着长天大吼出声。这情况似乎跟他们想象的不太一样。噗的一声，终于血河奔涌，如同一道又一道赤红色的星河坠落，二祖的两条大腿断落，砸向下方大地上，血雨倾盆。同时二祖的胸膛部位一炸开，心脏跳动挣脱出来，带着断裂的血管划出刺目的赤霞，撞向地面。一时间下方地表山地崩塌，景象可怕，一幅世界末日来临般的可怖景象，整片山川都被染成血色。不好，二祖进化出现了意外，这不是蜕变，而是反噬。他晋升到那个领域后，被天地秩序所伤，境界崩了。所谓境界崩，自身亦难保，这是要全面崩溃，从肉身开始瓦解，根本同众人猜想的是两码事儿。之前的狂热弟子现在跪伏在地上，如同冷水泼头，一个个都胆寒，面色煞白，吓到魂光都在颤抖。怎么会这样呢？二祖不是在蜕变吗？而是走上了失败路吗？可是之前明明成功了呀。一些人想到进化路上的一些危险情况，在进化的相应领域中，自身道心不稳，却强踏至极点，想孤高在上，可却不知危险，过犹不及。犹如一条乘云升高的龙，它升到了最高亢、最极端的地方，无路可上。它四顾茫然，心神恍惚，为道所斩。总的来说，二祖原本成功了，不然也不会出关。可是他却心高气傲，想俯视众生，踏上这一领域的关键国位，犹如圣者领域对应的大圣，犹若天尊领域对应的大天尊。结果他失败了，强行踏至极点，
而他自身却没有那种根基，故此一招间形神崩塌，肉身不断断落。二祖这才出世，携无上威势冲天而起，可是修行有缺陷，出了问题，直接又毁掉了。他原本欲驾驭紫气南下，去三方战场击杀九号，结果自身先玩完了。砰的一声，二祖坠落下来，痛苦无比。他没有死，但是受了大道之伤，境界彻底又从那个崭新的领域中跌落了下来，而且自己解体了，如今四肢全部断落，五脏也破烂，心脏都离体而去，他只剩下上半部分残体跌落在山川中，身体迅速的缩小。本欲扬天长啸，睥睨天下群雄，可是呢，他自身先玩完了。1689集。北方许多强族的祖师长出了一口气，全都放松了，不然的话，这位二祖进化成功将给各教带来无边的压力。事实上，二祖进化的声势太浩大了，早已惊动阳间各地一些老怪物，而北方这里更是有各种消息传出，借助场域送到了阳间各地，因此第一时间人们就知道发生了什么，所有人都震撼，而后又哗然。原本一个绝世生物出现了，结果却因为意外又被斩落了，强塔几点导致自己干掉了自己。至于三方战场那里，各族生灵感触更大，这位二祖原本是要南下的，结果却自身先崩了。事实上就在不久前，三方战场的顶尖强者都感应到一股压抑感，他们有所觉察，北方像是有无边的血气，有无尽恐怖的气息在蒸腾，像是有一个庞然大物要杀来，现在却烟消云散。九号一直在眺望北方，他自然心生感应，毕竟二祖紫气南来都已经实施了。他咧嘴，露出白生生的牙齿，泛出寒光，无声地笑了笑，有些瘆人。然后他的脚下出现了一条银光大道，他招手带上了楚风以及三方战场的一些人，直接冲向北方。一条银光大道横贯战场与北方这条线，绚烂而神圣。九号踏着银光急速接近，时间很短就赶到了。广袤无垠的大地对他来说呢，不算什么。这二祖坐下的弟子等都惊悚了，早已知道九号这个生物，更是知道幽兰被俘，现在见到那个活尸来了，怎么能不害怕呢？他们的师尊二祖现在半残，境界崩坏，能否活下来都两说，结果现在天下第一山内的凶残生物来了怎么办？九号施施然动作很优雅，迈着一双枯瘦的大长腿，在这片染血的净土中转了一圈，立时盯上了那一双巨大的兽腿。二祖的本体是一只凶兽，九号一招手，两条大腿缩小飞了过来，他张嘴就咬了一口，叹道：哦，鲜美。我去，无论是从三方战场跟过来的进化者，还是二祖门下的强者，全都是风中凌乱。这个活尸赶过来就是为了收大腿吗？二祖眸子睁开，忍着剧痛，他感觉一阵惊悚，觉察到九号的无边恐怖，那干枯的身体内蕴含着渗人的力量。可是他进化失败了，无可奈何，而看到九号在吃他大腿，顿时更毛了，怒怨无边。砰的一声，二祖身体再次四分五裂，只剩下头颅与脖子下的部位还保留着，其他部位皆是破败不堪。有人大叫着二祖，阵阵惊悚。然后呢，九号都没看他们一眼，带着两条兽腿又让人去寻心脏，就这么给带走了，驾驭银光大道返回三方战场。快将二祖送到五疯子祖师闭关地去，有人大吼，无比焦灼，心中震颤，因为除却五疯子外，世间多半无人可以救治他活下来。三方战场上就是楚风都一阵无语，
九号跑过去就是为了捡两条大腿吗？不过不久后他也不付费了，因为正在烧烤瘦腿肉，而且在那里喊着真香啊。九号炼化掉各种可杀伤低级进化者的有害物质，导致楚风放心烧烤，在大块朵颐色泽金黄的腿肉，满嘴带油光，喷薄金霞。远处人们有些发傻，有些惊悚，曹德大魔头也在跟着吃那位二祖的大腿。此刻天下早已震动，九号去捡大腿吃让各方震撼无言。不过所有人都意识到了事件越发的可怕，闹得越来越大，到了这个地步再出手再对决的话，多半就是五疯子出事。那个震古烁今的凶残狂人一旦出现，注定要天塌地陷。战场无银，虽然缺少草木，光秃秃的是一片连野草都少见的暗红色的土地，但在清晨时却也不枯寂，金色朝霞洒落，蓬勃的生机再倾泻下来，即便是这片不毛之地也显得有了几许生气。诱人的香气弥漫，楚风在烤肉，在这清晨又一次开始烧烤二祖的肉，色泽金黄，香喷喷的，气味飘出去很远。一些人震撼的同时也在感叹，这对师徒以北方那位大人物的大腿为食物，太邪性了，也太魔性了。不少人眼巴巴地望着楚风在吃二祖的大腿肉，让他们都相当的无言，这也太逆天了。远处赤须银龙老祖等都头皮发麻，他们之前还不服气，心中充满怨气，可是呢现在看到连北方那位二祖都被吃了，全都惊悚，灵魂颤栗，一个个都彻底的服了，不服不行啊。九号一出，将那位二祖的双腿就给拎回来了，烤着吃，红烧着吃，还有生着吃，各种花样齐全。如果只是听说，也许只是吃惊，可是真正跟随九号去过北方，将那双大腿扛回来的进化者们则毛骨悚然，而了解二祖是何等强者的人也都一个个头皮都要炸开了，感觉到了发自灵魂在悸动，深感恐惧。五疯子的第二弟子是何许人也？史前就名震天下，是一位可怕的强者。岁月悠悠，漫长光阴过去，他自然越发的恐怖了，足以灭掉一个又一个道统，是史书中记载的大凶生灵。可是这等生物在今天蜕变冲关成功后，却遭逢这种劫难，被九号拎回来吃，谁不害怕呀？谁不胆寒？到现在为止，很多人不相信九号去北方捡了两条腿与一颗心脏回来，大量的人一致认为二祖蜕变时被九号给干掉了。不是我干的。九号听到他们的议论直接反驳，人们惊悚，他们只是在暗中传音谈论，结果这都能被捕捉到吗？这个清晨天下震动，五疯子第二弟子被九号扼杀，拎着大腿给吃了，直接传遍各地，一时间九号凶名震动阳间。九号正气凛然地纠正，真不是我杀的，这是在污蔑我。然而谁信呢？看着你拎着两条血淋淋的大腿回来，能不是你做的吗？什么二祖走火入魔，进化失败，自身遭劫，外人根本就不相信。我警告你们，不准传谣。九号一本正经地开口，威胁战场上所有人。众人无语，你一手拎着大腿在那儿啃呢，还这么说，太没有说服力了，绝对就是你干的。曾经随九号去过北方的进化者都闭着嘴巴一语不发，不传谣也不辟谣。关键是战场议论的是小事儿，现在阳间各地议论的是主流，足有七八成的人都认为是凶残的魔主级生物九号下的死手，干掉二祖。所有人都意识到
接下来将会酝酿一场大战，足以惊天地泣鬼神，是史前岁月后最为可怕与重要的一战。许多人都认为五疯子必然要出关，这种事儿不能忍，自己的二弟子被人干掉并给吃了，怎能无动于衷，怎么会坐得住呢？就凭这个武道丰碑般的生灵，就凭这个震古烁今无人可敌的盖世疯魔，绝对要来三方战场。到时候就看九号能否扛住了，若是不敌，即便其跟脚来自天下第一名山也不行。天下第一山乃是黎达的师门，不会惧怕五疯子。这可不见得，都在说当年黎达青出于蓝而胜于蓝，而五疯子不弱于黎达，再加上这么多年的潜修，寻遍古今有几人可敌呀？许多人在议论，天下都喧沸了起来。第1690集，这连带着曹德呢也是名动各地，因为有人拍了他照片，正啃二祖金黄油亮的大腿吃呢，这个特写镜头实在是震撼人心。看到没，曹德，天下第一名山这一世的传人，将二祖大腿烤熟了，吃的那叫一个香啊。对啊对啊，他又名曹达。天下顿时沸腾了，无论是天堂早报还是太医报纸，亦或者是通古期刊，全都在头版头条刊登图片，重点报道这一情况。比如天堂早报就是这样吸引眼球的。好外好外，李大师弟曹达出世，曹德大圣先斩七死生，又吃二祖腿，与其师一起要与五疯子一脉死磕到底。又比如太医报纸上刊登有惊世秘闻，史前大黑手黎达回归，再次对宿敌下黑手，他疑似转世成曹达。楚风看的是一阵无语，这一大早上的他算是彻底出名了，来到战场边缘啊，找个有网络的地方迅速连接上，顿时看到各地的报道，显而易见他又一次站在了风口浪尖上。曹德之名传天下，想不让人谈论都不行。他腹诽，这些报纸都是震惊部的吗？啊，一个比一个夸张，忒离谱了也。他盯着那张自己啃二祖金黄大腿的照片一阵无语，这角度拍摄的也太刁钻了吧，突出他雪白的牙齿，还算英俊的面孔写满了冷酷。现在都有人开始称呼他为食腿魔了，他很想说九号最喜欢吃人大腿好不好啊。曹德之名传天下，上一次姬大德成为赏金最高的通缉犯之一，臭名昭著，让各地沸沸扬扬，也不过如此。眼下曹德之凶名不弱于姬大德之恶名了，九号自然也被人热议，他是焦点。结果呢，他很不高兴，强调自己真没杀北方那个老二，只是去捡腿而已。到了后来他居然为此直接北上，威胁五疯子第二弟子那一脉的所有人立刻给他辟谣，这一幕让楚风都无语了。九号这是一本正经的吗？啊，这一脉的人毛骨发寒，全都被吓得不轻。这个魔主般的活尸都拎着二祖的腿离开了，为了辟谣居然又一次降临恫吓他们。当天这些人对外澄清，告知世人二祖自己蜕变失败，从而肉身瓦解，并非九号所格杀。这外界谁信呢？人们一致认为这是九号逼迫世人，同时人们也被雷了个外焦里嫩，这是故意的吧？啊，凶残的九号在挑衅五疯子。人们越发意识到，若无意外的话，天下第一名山的生灵必然要与五疯子有一场撼动古今的绝世大战。九师傅，挡得住吗？看样子五疯子必然要出事啊。
楚风小声说道。二祖被抬走了，据悉被送到五疯子的闭关地，他那么凄惨，多半会激发出盖世疯魔出关，再加上外界现在推波助澜，各种报道不断拱火，两大强者必有一战，拍不死他就跑路。九号说道，没有一点心理负担。三方战场上气氛很诡异，九号停住两天在这里不走了，偶尔出来溜达必会让各方头疼与惧怕。期间呢，楚风又一次烧烤，宴请新投来的散修。他很热情，取出二祖的血肉当众涂抹调料，烤的肉香飘出去半个连营远，肉质缭绕着惊人的黄金光，可谓是一场饕餮盛宴。然而九成九的人都正襟危坐，不敢动筷子，开什么玩笑，谁敢吃啊。楚风不以为意，他压根儿就不是想请这些人，而是为了让混在人群中大黑牛与才子吕伯虎品尝真肴。前生为兄弟，此事也是有口福同享。当然他的手法很隐蔽，为兄弟送的美味加在别的肉质中，所谓饕餮盛宴自然有其他食材。这一天九头鸟族的神王赤峰发狂，三头神龙云拓长豪显然又被打秋风，被曹德强行借走一部分腿肉，这让他们气得浑身都在哆嗦，真想击杀曹德，这完全是将他们都当成肉鸡了，想吃了就来割肉。散修们硬着头皮吃龙族九头鸟族的红烧肉羹汤等，他们是打死也不敢去吃二祖的肉，退一步为了给曹德大魔头面子去吃另外两族的肉，那可真是嘴里飘香心中打鼓。很可惜楚风依旧没有能与大黑牛与老驴吕伯虎交流，连暗中传音都没有，因为这片战场上的强者都太离谱了，可以捕捉人的精神魂光波动，单向传播信息都可能会被截取。楚风无论如何也不能让两个兄弟暴露步入险境中。这一天他再次催促天尊祁荣，他要进秘境中去收割自己的造化，一刻也不想等了。祁荣天尊几经沟通确定下来，秘境即将开启，同詹州与贺州的高层沟通的差不多了，划定出范围。楚风喜悦，他收获的时刻快到了，同时他想在秘境中同吕伯虎、少女溪、大黑牛等人交流畅谈一番，此外若有机会他还想跑到詹州的秘境中去同应小小等其他故人相见。此时此际楚风心中非常激动，一刻都不想等了。他知道战场上风云变幻，说变就变，应及早进秘境，趁九号还能镇住此地。谁都知道五疯子注定要南下，必然要对九号下手，这个盖世疯魔无所畏惧，就是离达再生他也会杀来。事实上这两天外界早已一片喧沸，从网络上到阳间各地，各族各教无不在谈，可谓是举世瞩目，都在密切关注三方战场，没有人相信这一战可以避免。这是近古以来第一次绝世强者大碰撞，注定要撼动整片阳间。大战还未开启呢，各地早已热烈起来，天下躁动，从茶馆到酒楼再到那些摩天大楼会所等，全天下都在谈论。有人坐庄设下赌局让人压住，可以去赌谁赢谁输。目前看来买五疯子胜的人很多，一时间天下不能平静，很久没有如此了，举世都在关注一件事儿。在各地，在一些现代城市中，巨大的屏幕、海报、投影等宣传资料到处都是，在热炒这一战。显然开设赌局的不止一个庄家，
都想借这一轰动整片大界的事件捞上一把。五疯子绝对会出关，要去跟天下第一名山做个了断，这是史前那一场巅峰对决的延续。许多人都这样认为。史前时代，神话中的神话生物，五疯子与黎达是宿敌，天生对立。人们认为这是那黄金时代激战的延续，如今要走进尾声，有一个结果。较为可惜的是，不是黎达亲自出手，不过想来以他师门的底蕴，九号出世也不会坠了名头。全天下的人都在期待，都在渴望这一战。从少年进化者到异族的鼻祖，但凡还活着的老古董，不少都复苏了。到了他们这个层次，想向前走一步实在是太艰难。毫无疑问，五疯子这种生物若是出世与九号搏杀，两者经验大对决的话，或许能让他们看到模糊的前路。其实不止阳间各大道统以及富有盛名的世家等，甚至涉及到禁地中的生物都被惊动了，这就显得有些可怕。有人看到某禁地中有异动，有生物走出来了。第1691集。阳间东部区域某一禁地，在其外部还算安全的区域中，探险的一支队伍被俘虏，被询问五疯子对决九号之时，虽然这支队伍最后被放了，但是他们依旧吓得半死，惊出了一身冷汗。正常来说，禁地中很安静，少有生灵走动，至于出事那就尤为稀少，居然被他们遇到。消息传出，天下哗然，人们越发的震撼，连禁地中的生物都要关注九号与五疯子之战。任何一个禁地，那都是传说，都是禁忌，栖居着不可理解的生物，是什么种族都说不清，皆有横推世间之力。现在他们都被惊动，有些物种复苏，这就相当的可怕了。要知道，当年某一个禁地作乱时，比如海外那个有血脉果的岛屿，那里的最强生灵曾号令阳间，横扫万灵。史前某个时代，阳间生灵被逼急了，联合全天下高手征伐，想去踏平那座海外岛屿，结果损失惨重，去的人最起码死了大半，甚至有说法称九成以上的强者都死了，这才覆灭那里，化作血色恶岛。这就是禁地，不可招惹。此外，说是覆灭了，但是有传言禁地背后还有根子，还有莫名的源头，是难以真正斩尽杀绝的。所以现在这种地方都有复苏的迹象，有生物出来打探情况，阳间各地怎能不惊呢？天下风云激荡，寂灭多少个时代的禁地都有生灵出世了，可知注定要开启的绝世大战多么的惊人，越发的引人瞩目。在天下沸腾时，九号在做什么呢？他不为所动，不受外界影响，专心致志地吃血食。九号沉闷出声，嘴角滴血，那里不时有惨叫声发出。神王赤峰、三头神龙云拓、天尊赤须、十二翼银龙老祖等全都被提过去，被彻底清除体内的秩序残痕。他们一个个发毛，这一天很凄惨，为自己的过去而后悔，觉得真不该招惹天下第一名山的弟子曹德，这个境遇太惨了。一天内他们的大腿被吃了数次。这一日，九号很安静，但也是可怕的，散发着极其危险的气息，连楚风都不敢接近，远远地躲避出去。龙大鱼想拍马屁，曾经背着楚风一度跑过去要跟九号搭话，结果呢，他嗷的一声，来得快去得也快，撒丫子就跑了。为什么呢？他的屁股那里有个血淋淋的爪印，真身都几乎显露出来，鳞甲脱落，大腿根屁股那里少了一块肉。活该，这是楚风对他的评价。
怪龙居然背着他去和九号接头，这是想单线发展甩开季大德呢。不久后又一则消息传出，简直算是震动世间。不知道平时在何处，不知道栖居在哪里的轮回狩猎者出现了，而且是一群，从阳间西部区域横空而过，也是为近古以来的第一次大决战而来吗？人们心惊肉跳，这种生物极其可怕，也非常特别，有的不过三尺长，湖面人身黑龙翼，有的则是黄金扁平面孔，一只独眼，不足五尺高。这群生物专门扼杀带着记忆轮回的强者。这天下要大乱了吗？怎么各种妖魔鬼怪都出世了？连一族的古祖都不解，仰头望天，感觉心中灰暗，浮现起大片的阴霾。这阳间的气氛让人觉得紧张，并且当日有人听到震翅声，从虚空中莫名出现，有虚淡的生灵实体化，最终显形横渡苍宇。一些老辈人物头皮发麻，竟是传说中的天尊觅食者。整片世间都有些嘈杂，有些可怕，一些诡异的族群，一些来头大的惊天的生灵都相继显踪，令人不安。五疯子祖师，请出山吧，镇杀天下第一名山的大魔头。此刻北方那片被二族鲜血染红的山门中，无数人在祷告，虔诚的对着极北之地叩首。现在全天下都在关注这件事儿，各族生灵都在等结果。二族一脉的人愤怒而又可怕，希望五疯子立刻出关击毙大敌。然而两天过去了，为何还没有动静呢？二族一脉的人担忧，难道五疯子祖师真的出了意外，已经作化了吗？近古以来一直有这样的传闻。此时五疯子一系许多强者都被惊动了，比如太武天尊，比如另外支脉的强者，都遥望北方，在等待鼻祖时隔千古后再次出世镇压阳间。阳间很广袤，没有尽头，现在所谓的全天下举世瞩目，也只是能够探索到的地方，其实还有更广袤的秘界，待开发之地更为可怕。而今许多不毛之地却也有异动，时隔多年，天下第一名山的生灵与五疯子即将大对决，引发许多强者关注。最终五疯子一系的进化者从各地赶向极北之地，如同朝圣般近乎一地一叩首，接近传说中的五疯子闭关地。这一天太武天尊来了，带着自己的几个亲子来朝见五疯子。来到这里后，他心头悸动，第一眼就看到自己的师父，一位白发女子，面孔年轻而惊艳，她是五疯子最小的关门弟子。至于二祖的那一脉，两天前就来了，抬着浑身是血身体残缺的二祖跪请鼻祖出关。让人惊骇的是，还有生物其地位身份等与二祖还有太武的师父一样高，混沌气缭绕，也跪伏在地上安静无声。黑压压的一大片，层次最低的都是神王，全都在祷告，都在朝圣，一步一叩首，从远方而来，要觐见这位祖师。许多人是第一次来，包括太武天尊这样相对来说还算轻壮的天尊，都是第一次胆战心惊地接近此地。在过去，他们根本不敢，甚至都不知道这个地方，也只是近期，他们跟自家师尊接触过，渐渐了解到鼻祖究竟在哪里做死官。也是在最近一段时间，他们才确信五疯子依旧活着，并没有湮灭在岁月中。在更早的一些时候，连太武的师尊都不能肯定五疯子是否真的还活着，只是心中怀有那种信念，坚信他无敌世间，注定不朽不灭，横亘
岁月长河中不败。这是一片寂静之地，草木稀疏，而前方则灰雾翻腾，压抑无比，让人灵魂都在发抖，都在强烈的不安。强如太武这样的人都胆寒，跪伏在地上不敢动弹。没有人知道前方灰雾中究竟是怎样的一片地带。在五疯子闭关时，连他的几名弟子都不敢接近，也从来没有进去过。请五疯子恩师复苏，击杀离达师门的强者。有人祷告，那是他的一位弟子带领所有人祭拜，在焚烧一种特殊的香。自史前开始，五疯子三字就已经成为一种敬称，一种尊崇，代表着无敌，横压万古，所以就是其弟子都如此称呼，不过加上了师尊二字。那种香在焚烧时，大到碎片浮现，让天地轰鸣，有些可怕，而清香则弥漫半边天空，袅袅烟雾慢慢向着前方的灰雾地带涌动而去。这是一种特殊的香，蕴含着当年五疯子炼制的某种规则碎片，唯有如此才能安全地唤醒它。不然的话，若是其他生物接近，有可能在一个呼吸间就会炸开，变成血雾，形神俱灭。起初很寂静，也不知道过了多久，一种可怕的脉动出现，让所有人都要窒息。接着咚的一声，像是天鼓在雷动，震得所有人气血翻腾，双耳轰鸣，眼前发黑。接着咚咚声慢慢响起，很缓慢，但却是很有节奏，逐渐一声接一声的响起，那像是心跳声。但是它的震动太可怕了，在场的神王全都在大口咳血，面色苍白，自身要炸开了。若非有人庇护，他们肯定活不成了。五疯子复苏。第1692集。灰雾中，那可怕的咚咚声越发的沉闷有力，像是有一个人从远古的沉眠中复苏，渐渐有了生机。可是这也是极其可怕的，以肉眼可以看见的速度，在灰雾外有一道又一道黑色的裂缝出现，虚空在崩溃。这是什么技术的生灵？这一界都难以容纳它吗？它一旦行转，身体的各项指标都在提升，都在恢复中，向着正常状态转变，竟会如此导致虚空浮现密密麻麻的缝隙，其真身未免太可怕了。祖师在上，弟子恭迎您归来。这一系许多人跪伏在地上，虔诚叩首，他们觉得热血激涌，无敌的祖师终于复苏了，即将横扫天下。所有人都对五疯子有信心，这是一个敢上天入地无所不能的存在，是一个横亘在岁月长河中的强者，曾冠绝很多个时代。两天前二祖遭遇挫败，双腿都被人给拎走吃掉了，现在是时候讨一个说法了。鼻祖出山，天下设伏莫敢不从。一些磅礴山体的宏大轮廓从那灰雾中透出，强大的心脏跳动声正是源自那片区域深处。这时跪在地上每一位进化者都觉得要窒息了，铺天盖地感觉到一个生物复苏后的身体气息在覆盖过来。无疯子的几位弟子身体发光，庇护住坐下的弟子徒孙等，不然的话神王都会身体爆碎。此时连天尊嘴角都有血流淌而下，他们深深地被震撼了。祖师只是正常的觉醒而已，就能如此吗？此时此际，他们终于体会到进化路的漫长，前路还极其遥远，让他们有太多的路要走。不过这也是好事，有这样的一座五道大山矗立在前方，将会给所有人以希望，在各族都在探索前路。
一片迷茫时，他们有这样一座璀璨灯塔照耀，可以找到前路，不会走丢。未来，他们若是有机会走得更远，身体或许不会发生不可名状的诡异事件。在迷雾中，在翻腾的灰色能量云朵间，有可怕的呼吸声，宛若大风呼啸，席卷天上地下。这一幕十分可怕，随着那种呼吸，所有人都感觉到自身的渺小，微弱如尘埃，而那滔天的云雾在激荡，吸一口气，天上地下的灰雾就会消失，呼一口气，整片世界都会朦胧，都会被大雾覆盖。众人骇然，尽管都是五疯子的弟子徒孙，可还是感觉脊背发寒，那是何等磅礴的能量在激荡，虚空都因其呼吸而四分五裂，那雾霭带着大道碎片，交织着秩序神脸，景象骇人，如同电闪雷鸣般。再加上那越发强大有力的心跳声，如同惊雷在震动，震耳欲聋。这片地带让人胆寒，让人恐惧。一个生物而已，他正常的身体机能复苏就能如此，让山河失色，让日月无光，何其的骇人。待那生物呼吸时，灰雾被吸进去后，人们看到一座又一座宏大的山体，漆黑如墨，矗立在岩浆中，矗立在血海间，矗立在冰天雪地内。大山不止一座，而他们间的环境也不一样，有些区域是岩浆流淌之地，有些区域是冰雪苦寒之地，还有些地方是血海。地势极其复杂，在灰雾后方，一些黑色的与天齐高的大山矗立在不同的区域中，气势磅礴，摄人心魄。不知道五疯子究竟在哪座山中沉眠，到了后来，随着他的呼吸，节奏越来越平稳，心跳声越来越强劲有力，一切又都被雾气遮盖了。终于，在那灰雾中，有一对淡金色的眸子像是微微睁开了，五疯子的真身出现了。他的弟子们门徒欢呼，有些人激动得热泪长流，其中就有他最小的关门弟子，那位白发女子都落泪了。身为大能，他都有很漫长的岁月不曾见到自己的师父。师父在秘境中，这是法相倒映。有人开口，正是五疯子的大弟子。即便如此，这种倒映也极其可怕，随着他双目瞳孔越发的璀璨，简直要撕裂域外星空。一道光束飞出，落在二祖的身上，让他的大道之伤直接开始消失，那满是裂痕的残体渐渐生机勃勃，瞬息间二祖的大道之伤就消除了，他的机体在慢慢生长，破碎的道基愈合，一刹那他热泪盈眶喊道，师父。五疯子没有开口，他在呼吸，在模糊的秘境中，隐约间可见他口鼻间有两道气流出入，越发的强大，最后发光。随着他的呼吸，那气流如同两口仙剑出世了，展开虚空，横渡亿万里，急速南去。师父出手了，有人惊叫，一时间所有人都震撼了，连其弟子都惊呼，至于太武天尊等人更是激动的颤栗，身体都在发抖，他们心中充满了喜悦。五疯子一出，天下设伏谁敢不从，真正的无敌者出世将横扫天下。这一刻，整片北方的生灵都心头悸动，忍不住全身发抖，即便是强者也都头皮发麻，感觉一阵胆寒。他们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但是这天地间，这冥冥中像是有个无上生灵在俯视他们，让他们要臣服。五疯子正常呼吸而喷吐出的两道气流贯穿虚空，一路南下，越过不知道多少大洲，轰传而出，在三方战场上高空出现。轰的一声，像是天崩地裂，
两股灰色气流冲出，声势太恐怖了，宛若仙剑横空，带着大道碎片直接就轰了出来，无坚不摧。这是要灭掉战场上的所有生灵吗？这一击太恐怖了，不分敌我，要全灭。这就是武疯子，霸道无边。即便沉睡无穷岁月了，一旦复苏，依旧如同史前那般自我，招惹了他，直接轰杀，覆灭干净。哪里还管是否牵连无辜，是否会让无数的生灵陪葬。各地也不知道有多少强者被震动，就是名山大川中沉睡的一些古老存在都复苏了，吃惊地睁开眼睛，凝视虚空，看向三方战场。两道灰雾压盖下来，若长剑横天，欲斩尽苍生。真是狂妄，呼出两口气就要杀我。在三方战场上，无数生灵发抖，感觉天塌地陷，末日来临时，九号站出，一步凌空而起，悬在半空中。他一声断喝，直接也是吐出了一口气，轰的一声，像是一片汪洋般砸了出去，撞在高天上倾泻下来的两道灰雾上。大道碎片无数，太过恐怖了，遮蔽了天日，撕裂了苍穹，简直要将星空击落下来。若是在此地爆发开来的话，结局将会非常恐怖，这片地带都要被打沉，会损失惨重。九号最终又猛然一挥袍袖，让那几股混着大道碎片的气流全都飞向域外，没入苍冥中，就此不见。可是所有人的心神都在颤抖，像是聆听到亿万里外的大碰撞声，那是五疯子呼出的气流与九号的一击有了结果。这实在是太可怕了，阳间各地无数人惊悚，但凡关注这一战的强者莫不头皮发麻。这果然是神话中的神话生物，唯有如此才有这般惊天动地的声势。这种手段，这种气吞天下的大事，旁人怎么可能挡得住呢？五疯子复苏，身在极北之地，也不知道隔了多少亿万里，直接吐出两道气流，就撼动了大天地。两道气流横跨无数大洲，连这样都能杀人，实在是让人胆寒，让人惊悚。五疯子若是想杀人，试问世间除了有数几人外，谁可抵抗？谁能活下来？第1693集。极北之地，灰雾弥漫，五疯子一系的弟子门徒等都跪伏在地，热血沸腾，静等祖师横杀世间诸敌。在可怕的心跳声中，在震耳欲聋的呼吸轰鸣声中，那无边的黑色大山背后腾起滔天的血光，简直要淹没整片北方大地。人们骇然，在其他州向极北之地望去，有一个生物复苏，其血气滚滚而上，遮蔽了天上地下，让星空都变成了血红色，赤霞覆盖一切。祖师为何不出关，去亲手格杀那个大魔头，去踏平天下第一山？有人颤声说道，很希望这种事情发生。尊师在秘境中并未正式出关，或许还未到出世的时候。这时铿锵声传来，接着地动山摇，隆隆轰鸣，那是大道在复苏。五疯子的兵器缓缓从黑色山体中拔出，在震动，在共鸣，大道神音不绝于耳。还未等人们看清，他就被混沌包裹住了，接着他又是一次巨震。这一刻举世皆惊，这件兵器发光，刺目至极，而后在道鸣声中，在其前方形成一个光轮，无数的光阴碎片飞舞，时间之力弥漫。史前
五疯子曾经走进各处恐怖的名山大川遗迹中，寻找排名最靠前的几种失传的妙术，终有所获。人们不知道他寻到几种无敌术，但是经过楚风与厉晨天的一战，人们却是明白了，他最起码得到了阳间排名前三甲内的时光术。现在他的兵器初始绽放光芒，化形出一道时光轮。天地悠悠，时光无情，这样的一击堪称震古烁今，当真是可怕至极。那个光轮动了，激射出一道璀璨的光束，一下子就从极北之地贯穿所有阻挡，直达三方战场。这是时间之力，这是无敌术的演绎，显于世间。这惊天一击几乎无解，神挡杀神，佛挡是佛。什么大道轰鸣声，什么天崩地裂，这一切都没有体现出来。时光贯穿所有，将磨灭与碾压一切敌。这一刻，连九号都大吼出声，仰天咆哮。他枯瘦的身体屹立在战场上，气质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了。他那如同野草般的发丝披散，而后更是狂乱舞动起来，眼神犀利可怕，如同魔王苏醒归来。他背对第一名山方向，看着那北方时光轮再一次嘶吼。轰的一声，在这同一周，天下第一名山那里一杆大旗烈烈作响，而后他接引出一个巨大的阴阳图，接着阴阳图浮现出来，映照在第一名山外，也映照到九号的背后。九号依旧屹立在战场上，可是现在他的背后浮现一个巨大的阴阳图，跟那极北之地时光轮对峙。轰隆一声，阴阳图发光，对抗时光轮。阴阳图实在是太大了，矗立在九号的身后，犹若山海崩天，席卷而起，震散云朵，宏大而磅礴无边。九号站在这里，满头发丝披散飞舞着，他再也不像以前那般平淡，而是凌厉无匹，真的如同魔帝傲视。轰隆一声，远方那飞来的时间光束形成恐怖的风暴，太可怕了，天地都被贯穿，简直没有什么能够挡住他。整片战场都在颤抖，地面轰鸣，很多人都站立不稳，可他们即便栽倒却也安静无声，人们都在胆寒，几乎要窒息，因为这关乎着他们的生死。若是九号挡不住，他们多半也要跟着陪葬。五疯子太霸道了，血洗天下不是说说而已。咔嚓一声，若惊世雷点炸开，时光实力可横杀世间一切敌。但是他这一次没有奏效，那道粗大的光束轰了过来，连天地都在瑟瑟发抖，连大道都被压制了。可是那巨大的阴阳图缓缓转动，宛若一片星河漩涡，最终将所有奔袭而来的时光能量全部吞了进去，磨灭。最后那道横贯战场的刺目光束消失了，举世皆惊。这可是五疯子从极北之地打来的一道时间光束，正常来说天下莫敌，简直不可抵挡。可是九号做到了，可以抗衡。他身后的阴阳图旋转如同磨盘，将那时光生生地给磨灭掉了，将能量吸收。这一刻天下震撼，时隔多年，五疯子再次出手，居然有人可挡。那个人虽然是从离达师门走出来的可怕强者，但是此前毕竟没有什么战绩，令人难以真正的信服。可是现在这惊世一击足以证明一切，这是一个绝代强者，霸绝禁古。都说离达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人们猜测他的师门不会比他更强，这样对比的话，也就意味着九号多半难以挡住历经漫长岁月的积淀寻到了无敌术的五疯子。毕竟
当初五疯子惜败黎达之手，他自身非常不服气，认为只是因为缺少相应的绝世妙术，这才被史前大黑手砸破额头，血流如注。现在他回归了，天下谁人还可敌？原本他是为了图黎达而回归，可惜他再也见不到那个人了。这一世他出关后若无意外，最霸道的动作应该就是要去踏平天下第一山。可是现在人们看到九号如此强横，居然可挡时光术，一时间都心中翻腾，做出各种猜测。九号嘶吼着来呀，非常沉闷，满头发丝乱舞，眼神像是两道犀利的闪电般飞出，神情冷酷而疯狂，盯着北方，这才是他的真正气质吗？难怪要吃人大腿，这种魔性的风采才符合他。极北之地，距离下周，也就是三方战场这里，也不知道隔着多少大洲，横跨广袤无垠的大地。但是现在却轰的一声，一道光束再次飞来，斩破苍穹，得见永恒。这一次的璀璨光芒太可怕了，这是一道时光剑，粗大无比，绝世锋锐，完全由时光碎片组成，带着浓重的光阴之力，这是灭杀万物之能量。无论是在阳间还是在阴间，不管是在天上还是地上，没有什么生物能够抵挡岁月的侵蚀，所以这才有时光术直接位列前三甲的排名，是真正天下无敌之妙术。时光剑很朦胧，横跨也不知道多少大洲，当真是斩破山河，无物可挡。沿途但凡有通天高的大山阻路，那么它就会消失。时光剑扫过，万物寂灭，山体等不是崩塌，而是连声音都没有，就直接被斩成虚无。九号魔性大发，屹立在巨大的阴阳图前，随着他双手滑动，身后的阴阳图也在转动，直接喷布出黑白二光。无声无息间，这可怕的黑白二光击中了正在滑空而来的时光剑，两者间发生大爆炸，刺目的光芒导致许多人眼盲，什么都看不到了。更为可怕的是被轰出来的光涛，真要席卷出去，战场上那绝对会生灵涂炭。九号双手一滑，无尽的光芒全部向着阴阳图飞去，没有使之扩散，被收了起来，最起码低空风平浪静了，战场上的人们无恙。咔嚓一声剧烈撞击，黑白光炸开了，湮灭了，被时光剑击散。不过时光剑自身也解体了，形成剧烈的冲击波。第1694集。蛇，这一次九号主动出手了，催动阴阳图，轰出大道光束，杀向北方。毫无疑问，极北之地的霸主一旦发难，绝不止刚才的几级。那时光轮在转动，更为恐怖的风暴来临了，让名山大川中所有被惊醒的老怪物都倒吸冷气，感觉身体冰寒。时光轮转动，光束滔滔横贯长空。此时浩瀚无垠的大地，即便再广袤也无意义了，时间能跨越一切，瞬间杀至。像是星海转动，而后突然炸开，形成一道光束，轰向三方战场而来。同样阴阳图那里也是如此，九号主动出击后，废出一道璀璨而摄人的光束，跟时光能量对轰在一起。这一击天地都要崩溃了，宛若星空大爆炸。不过九号终究是不忍，催动阴阳图再次庇护战场，这里吸收了所有低空的冲击波。而高空中不说阴阳图的黑白光，但是那时间光束被震散后，如同涟漪荡漾出去，就足以惊世。三方战场上也有残山，
也有高耸入云的地带，而现在被这种时光涟漪扫中后，全都在无声地消失。许多大山，许多残峰，半截腰以上全部消失，被时光涟漪打成虚无。而更高处，域外有星光都在暗淡，有陨石倾泻而下，太恐怖了，焚烧着，宛若在灭世。九号对天一声轻斥，天外飞来的陨石群全部炸开了，照亮了苍宇，极其绚烂，低空无恙，那些山腰以下的地带与区域都保存下来，完好无损。禁锢最强之战爆发了，战鼓烁金的五疯子对决天下第一名山的绝代生灵。这一刻，全天下都在传就九号与五疯子之名，举世瞩目，数十上百万族沸腾，阳间各地都被撼动了。不论是各大报纸期刊，还是各大赌局，现在都在极力报道，第一时间将消息传了出去。举世皆惊，时隔千古，终于出了一位可以抗衡五疯子的绝世人物，震撼人心。这一战太重要了，会给一些迷了前路的恐怖生灵树立信心，此役也让天下都在宣废，广袤的洪荒大地都仿佛因此而震动起来。此时有几处禁地都复苏了，相继走出一些生物，在远远地关注这一战，可谓影响巨大无边。轰隆一声，极北之地，在混沌雾霭中，有一道身影在成形，在凝聚，显化而出。那是五疯子吗？人们震惊了，有些史前生灵在凝视北方，心都在发颤。五疯子出现了吗？他竟要直接杀向三方战场。嗤的一声，五疯子闭关地一道身影动了，时光碎片飞舞，缠绕在他可怕的躯体上，整片浩瀚的洪荒大地对他没有意义，束缚不住他。几乎一刹那，他就从极北之地杀到驾临三方战场。绝代强者震骨烁筋，恐怖至极的气息在弥漫，天下都因此而震颤起来，一种可怕的大势席卷了天上地下。来了，五疯子居然出世，举世皆惊，各路进化者莫不惊颤。这个霸道而铁血的强绝人物，时隔万古再次出世了吗？人们不会忘记他屠杀天下、血洗各教的可怕动乱年代，当真是所过之处，流血飘露。昔年，孟古道这样曾经排位前十的进化门派都被他推平了，连该教祖师都被他活活打死。类似的战机还有，甚至有人说他挑战过轮回，出入过大阴间，更是去过异域，杀过大邪灵等，各种可怕的异闻让各族胆寒。在随后的年代，他亦杀过神话中的神话生物等，虽然只有有数人知道，但更平添了他的神秘，可谓战绩辉煌，天知道他还杀过哪些人。一道身影霸道无边，他一来，八方云朵全部炸开了，天宇都在皲裂，星空都在暗淡无光，都被他所摄，整片天地都在哀鸣，都在轻颤，像是被他所镇压了。一声冷哼，他一挥手，之前域外飞来的无数陨星现在全部焚烧，像是烟花般炸开，在域外极其绚烂。这一景象太过骇人，诸天星河在他弹指间灰飞烟灭，猛烈的大爆炸在天外响起时，令大地上的生灵莫不颤栗。五疯子被混沌气淹没，被包裹着，只能隐约间见到一个模糊的可怕身影，只有一双淡金色的眸子露出，摄人心魄。他的气息太霸道了，战场上所有人都要炸开了，无论什么境界几乎都不能同处在一方空间内，这种能量气息震古今，压天地。
若非九号身后的阴阳图发光，绽放涟漪，定住了整片战场，许多生物都将在此俱灭，这里的大地更是要彻底沉陷。是你吗？九号呲牙，白生生的，在这片古老的战场上，在这霸道无边的史前风魔面前，他显得很沉静，也很冷酷。五疯子死死地盯着九号，没有说话。从古至今，他就是一个传奇，一向唯我独尊。这么多年，从来都是天上地下，顺者昌，逆者亡，没有对手。而今他为了天下第一名山，真的出世了吗？这是他的真身吗？所有人都在怀疑，天下人都在颤栗，灵魂都在瑟瑟发抖。九号也目光凌厉起来，瞳孔流转的绿光开始塌陷，越发的深邃。最后他的双目如同两片宇宙星空转动，他锁定了前方的身影。这个人被混沌笼罩，此外有一股特殊的能量覆盖躯体，任何眼术都不能看穿，都不能看出究竟。终于他开口了：李达，是你吗？什么？各路高手，整片浩瀚的战场的进化者，以及天下从沉眠中苏醒的老古董，全都惊惧了，都是一阵发抖。他在说什么呢？五疯子在说九号是黎达，这怎么可能啊？此刻别说其他人，就是楚风都目瞪口呆。他怎么也没有料到眼前此人有可能是真正的史前大黑手，这不太可能。他曾带着老谷进过天下第一名山，如果是其结拜大哥，老谷怎么会认不出呢？而且若是黎达，他又怎会不与老谷相认呢？反倒是一直在惦记老谷的大腿。不过人们也听到了五疯子的声音中充满不确定，带着疑问。他锁定九号，死死地看着他。看来你被李达打得头破血流，这辈子都没法忘记，成心病了。九号开口再说一件史前旧事，本应是调侃，但他却很冷冽无情。你是五疯子？轰隆一声，天地震动，混沌中那道身体的眸子像是两颗焚烧的太阳在发光，太可怕了。整片战场上所有人都不敢去看，因为觉得灵魂在焚烧，肉身都在化成火炬。这不是错觉，有些人稍微抬头盯着五疯子，看向这座五道丰碑，自身便直接燃烧了起来，刹那化成灰烬。一切都是因为五疯子的那对金色的瞳孔所致，犹若两轮太阳火晶，像是在焚烧33重天。九号身后的阴阳图在震，阻挡金色眸子的光辉席卷战场，保住了太多的生灵。现在人们如坠炼狱中，全都在害怕与恐怖，但是却不敢动。在这片地带稍微有异动，都可能会被两人弥漫的大道碎片震死。混沌中的五疯子声音沙哑：若是你届时还魂归来，正好杀你。我就是我，你多想了。不过送腿的你既然来了，就别走了。九号喝道，这种话语让所有人都无语，他居然在惦记五疯子的一双大腿。这一刻他主动进攻，身后阴阳图爆发，宛若两个宇宙，一黑一白在那里转动，太过的惊世骇俗了。第1695集，黑白宇宙星空，深邃无垠，他喷薄出无量光，向着五疯子轰杀过去。一声低吼，天空中那道身影横渡，没有退避，
在混沌雾中绽放时光轮，在其身后转动，发出刺目的光束，跟着他一起向前轰去。五疯子俯冲，以时光轮护体加持几声，发出璀璨光束，轰杀向九号那里。天地间发生了近古以来最为可怕的一次大碰撞，这天地都仿佛要炸开了，整片世界似乎都来到了末日。还好他们升到足够高的天宇上，攻击力都集中在对方身上，并且这个时候地下莫名浮现大道金莲，遮蔽了余波，阻住了这种冲击。若非如此，生灵涂炭，整片大地都会成为绝灭之地。九号杀红了眼睛，背后阴阳图巨阵直接就旋转了出去，跟那时光轮对轰，这种进攻太可怕了。域外先是极致灿烂，接着又陷入黑暗中，天地都在因此暗淡，天外星系都在颤栗，宇宙星空都在幻灭，毁灭气息弥漫，一切都像是要回归原始状态。九号在上升，进入死寂的外域，那里有星骸无数，有史前至强尸体成片，都是当年最强决战所致留下的痕迹。这片地带是被称作天外遗弃地的可怕而又荒凉的古老区域，虚空缝隙一道又一道，宇宙黑色大峡谷无际，还有大道碎片横沉，这是一片死亡的世界，一切都充满了毁灭性。黑洞也就罢了，可是那宇宙裂痕、虚空裂缝都不再自动闭合，都永远的定格在那里，他们在此激战才能放开手脚，不用担心打穿大地引发出什么不好的变故，也无需忌讳让星海黑暗下去，让大星陨落。吴疯子，送腿过来！九号大喝，披头散发，像是一柄出鞘的天刀。现在的他锋芒毕露，发出的气息像是钢针般，哪怕隔着亿万里空间，也能让大地上的进化者感觉肉身与灵魂都在疼痛。只要想到他，只要关注他，就感应到这种气息在震杀世间万物，一念生感映照于乾坤万物间。九号太过可怕了，简直是活在人们的心中，可以生感显化，无处不在，真要放开手脚可做到无物不杀。两者冲向了一起，发生了大碰撞，景象骇人，那片天外遗弃地中发生了近古以来最强的争霸战，时光轮截断永恒，横扫过去，要将九号也要切断。仔细看，空间都如同纸糊的一样，根本不够看，而阴阳定万物，映照永恒，九号身后的天图旋转，一横扫过去，砰的一声，两者倒飞，大道横贯天外遗弃地，震耳欲聋的轰鸣声像是有无尽的魔主在诵经，有亿万的佛陀在禅唱，让众生都胆寒，都忍不住要叩首。地面上许多进化者都魂光起伏，这种层次的激战即便相隔亿万里空间，也让他们瑟瑟发抖。下一刻，吴疯子的背后出现一对天皇羽翼，这是他击灭不死鸟一族所开创的不朽皇朝后得到的该族至强妙术。一刹那，他身如天地之主，背负不死羽翼简直无所不能，并且带着时光轮俯冲下去要杀九号。九号双手滑动，直接打出一击古朴的拳意，带着开天辟地般的气息轰穿前方的光幕，要贯穿五疯子。五疯子森然，李达的妙术的确越来越像你，他的妙术是四号教的，是我们的弟子自然像，你
还是送腿过来吧。九号喝道，轰隆一声，这一拳砸穿光幕，两者搏杀，那里称为道之寂灭地，太过恐怖了，连大道轨迹都被斩断，都被震散。下一刻，五疯子下沉，这是要接近阳间大地，回归三方战场的趋势。地面上，无数人颤栗了，这种极数的生物一旦重回此地，那样的搏杀，地面上绝对没有一人能活下来，都会死个干净。人们惶恐，嗡楞一声，关键时刻，九号的阴阳图转动，横扫天宇，截断天地，挡住五疯子的归路，重新将战场划分到天外去。战场上，有些进化者激动，那热泪都要流淌下来了。哦，他在庇护我们，感天动地呀！有人在低语，九号这是在保护他们，避免了他们死于非命的下场。龙大宇正好在这片区域，摸了摸自己屁股蛋上那个鳞甲脱落如今还在渗血的手印，这是他上次背着楚风去见九号溜须拍马所留下的。拐龙现在很淡定，对附近的人开口，你以为他是保护了你？他是怕大长腿都灭绝了以后没得吃，这是在护食。我去，一群人都无语了，原本还都很感动呢，可是听到这话后怎么觉得似乎很有道理的样子。立刻有人驳斥，别瞎说，九祖虽然有可怕的一面，但这是内生外魔，即便是魔性的外我也掩盖不住悲天悯人的内在情怀。轰的一声，天外一气地，九号与混沌中那道身影的大战到了最为激烈的程度。九号勇猛无敌，直接奔袭过去，以阴阳图抵住了时光轮，起身到近前搏杀，要去撕五疯子的大腿。九号咧嘴，露出一嘴白生生反出寒光的牙齿，对着五疯子就冲过去了，很显然要断其大腿。阳间名山大川中复苏的绝顶老怪物们能够看到天外一气地决战这一幕，全都张开嘴巴露出诡异之色，这是什么路数啊？众人无言，这可是同史上最霸道的五疯子决战呢，你就直接要上去啃大腿？混沌雾中五疯子的身影很模糊，但是双瞳呈淡金色，映照出来无比的寒冷，盯着九号。嗤的一声，他探手，手指发光，显得很柔和，但是却震散了域外大道，霸道无边。轰的一声，像是打穿永恒。这一幕太可怕了，让从禁地中走出的生灵都在皱眉，都在凛然。天外一气地，五疯子这一掌无坚不摧，打散无尽的规则碎片，磨灭大道的轨迹，让这世间唯有他独自屹立。这一瞬间，他仿佛超越了永恒，成为诸天唯一的存在，俯视古今未来，唯有他一人超然在上苍。切金劫狱手。一座名山大山中，某位无比古老的存在低语，在他昔年冠绝一个时代的岁月中，他曾见到过新晋崛起的五疯子。那时的五疯子正在开创自己的功法，其中就有这一掌，让当年的他都觉得惊艳，最终转身离去。后来他果然见证了五疯子霸绝天下的时代。切金劫狱手，切的是天地母金，接的是混沌狱，都是这个世间最为珍惜与罕有的材料，坚硬无匹。而青年时代的五疯子年龄还不大，就在研究徒手断裂天地母金与混沌狱了，可见其初露峥嵘时的恐怖程度。现在呢，这么多年过去了，很难想象这种掌法被他推演到了什么境地。不过
眼前这一击呢，一些老怪物看出端倪，这是无敌掌意，简直翻手就是乾坤覆灭，覆手就是星斗坠落全陨。他一掌而已，挡住了九号，让其不得不血气贯冲苍宇，爆破四季的星海，全力以赴的对抗。第1696集，五疯子这一掌太可怕了，掌指纹理皆可见，每一道纹理内都是一片山川丘壑，广袤无边。佛族的强者看到后都汗毛倒竖，这一掌比他们的掌中佛国还要强，而且呢，五疯子的掌纹中蕴藏着属于他专属的大道纹路，每一道纹路中或者天山雷鸣，或者阴气滔滔，或者光明永存，如同神国。一条纹路便是一片崭新的山河世界，星斗缭绕，可怕无限。也正是因为如此，他翻手间将天外仪器地的各种规则以及大道轨迹都震散了，唯有他的道永恒。砰砰砰的九号出拳，不断与五疯子的手掌碰撞，两者间爆发出最为刺目的光芒，当真是惊射了天上地下。此时此刻，九号出拳的能量太恐怖了，每一次都贯穿星空，若非是五疯子阻挡，绝对会打破万物，没什么能抵挡。他的拳速太快了，也太密集了，到了后来像是一道又一道星河倾泻，全光茫茫无边，淹没一切。凤凰啼鸣，不死鸟展翅，五疯子周围灵雨散开，让他看起来无比的绚烂，宛若一头不死鸟族的天皇涅槃归来。轻轻的一扇动翅膀，星空就塌陷，一气地就暗淡下去，诸天星辉都在熄灭。而且这头人形不死鸟的头上还有时光轮加持，两者合一，无物不破。在这天外仪器地中，原本就有很多史前遗骸，都是一个时代的绝世强者，不乏究极生灵陨落在此。但是现在在五疯子的不死鸟灵雨展开时，在其时光轮转动后，附近的地带血雾迸溅，古老的至强生灵的遗体都炸开了，被碾成肉酱，被磨灭成碎骨。然而九号却硬生生挡住了，双腿摆动，如同大道横空降临而下，将只有五疯子的道之轨迹轰开，杀过去。瞬息间，五疯子再变攻击术法，周身漆黑如墨，连混沌气都被染黑了，但其内里却在迸发金光。轰的一声，他一分为七，七个五疯子同时出现，接着妙术再演变，主身内又再分，又是七个五疯子再现出来，接着五疯子主身又再分。这一幕震撼了阳间各地，一些老怪物惊悚，全都汗毛倒竖，起了一身鸡皮疙瘩。这就是五疯子的杀手锏，七死身吗？这一画面吓唬住不少人，让各地的强者惊惧。同为七死身，但是这远比他的徒子徒孙中的后辈厉晨天所展现的七死身强太多了。当时厉晨天只显现出七大圣，现在五疯子展现出多少个自己呢？人们立时知道，当初五疯子何以能够击杀神话中的神话生物，这就是底气，这就是无敌的资本。难怪阳间一直都有些传闻，说在五疯子消失的年月，他可能去挑战轮回了。亦有说法提到他闯入大阴间，现在看来并非空穴来风，他底蕴太强横了。在他消失的漫长光阴中，他或许并非全部用来闭关，还有可能去折腾其他事儿了，
若是被证实出来，有可能极其的耸人听闻。他究竟在哪些境界炼有七死神，或许能在今天一窥全貌，洞彻他真正的道行深浅。有老怪物低语，也有禁区中的生灵眯着眼睛在仔细的凝视，暗自估量其真正的可怕能力。在一个境界，七死身最高可以七转，若是连练两个境界到圆满，那就是十四转。而现在五疯子展现出多少个自己了？老谷提及过，当年李达曾郑重说过一件事儿：若是五疯子能够将所有境界都练成七死身七转，将天下无敌，古今未来皆无敌，没有人可以制衡。仔细数一数，看他是否圆满，凝练了多少七死身。某一禁地中的生物也在开口，神色极其凝重。想要确认清楚，前提是这的确是他的真身，如非如此没有意义。另一个生物声音低沉，这种存在都极其危险，平日不出现，在相当漫长的岁月中都在死寂中度过，而今居然在对话，实属罕见。七死身一出，着实太过阵势，这是天下无敌之术。数十个五疯子齐显世间，一起向着九号冲了过去。人们猜测，这比当年对抗黎达时分出的五疯子数量要多不少，这也就意味着五疯子的实力暴涨。有老怪物后背发寒，暗自疑叹，难怪某座名震阳间万古的山川中，沉睡的神话中的神话强者被屠掉了。五疯子这种手段突然施展出来，真的无解呀。数十个五疯子一起出世，试问天下谁可敌？现在就是这种局面，他们同时向着九号阵杀，每一个头顶上方都浮现有时光轮震撼这一界。九号大吼，身体恐怖无边，能量暴涨，其眼神冷酷的如同地狱飞出来的两道冰寒光束，他魔性大发，披头散发，全力对抗。在他的身后，阴阳图巨大无比，转动起来时轰鸣声震耳欲聋，恍惚间像是一片白色的汪洋与一片黑海在互相吸引转动起来，那就是阴阳对立的部分。大道的浪涛声在轰鸣，尤其是现在阴阳分割线那里激荡出一道平滑的剑意，像是一剑斩断了万古，凝固了古今未来。这是突兀出现的一道意境。阴阳图剧烈轰鸣旋转时，其分割线飞出这样一片莫名的剑意余波，结果数十个扑杀来的五疯子全部险些没入那片特殊的意境中。那分割线像是在开天辟地，展出一个特殊的世界空间，要震封一切。五疯子大吼，他的身体绷紧，原本冲出去的数十道身影全部被他自己的真身击散，化成数十股精气倒转而回。其死身被迫散去，他被逼逆转玄功，吸收了所有分出去的身体，这震撼了天上地下，所有强者都头皮发麻。九号居然这样破解了七死身，要知道那可不是七个五疯子，而是一片呢，快到人们都没有数清究竟有多少个，就扑杀上去要击毙九号。结果呢，到头来却是五疯子自己主动瓦解七死身，全部召唤回去。天哪，这个九号大魔王到底什么来历？他背后的阴阳图有什么讲究？我怎么觉得恐怖无边，那张图中似乎有天大的秘密。名山中有老怪物都在惊悚长叹，百思不得其解。当九号看到阴阳图分割线震出的那道残留下的剑意时，感觉一阵怅然。
这道剑意只是一段痕迹，并非真正的寄存所留，竟在今日映照出来，也着实让他有些出神与觉得枉然。五疯子低吼：从未知出来，回到未知处去，无惧。他意识到那分割线中的特殊剑意有古怪，同他七死身一样，不能随便动用。他并不担心，依旧冷酷。第1697集，九号哭了。一声龙吟，五疯子展现出部分真龙躯体特征，景象骇人。这是妙术的体现，亦是世间最强肉身之一的轮廓的呈现。人们心中一沉，难道当年龙族也遭过五疯子的血洗吗？被他得到该族的最高妙术。轰的一声，火光滔滔，一对金乌翼在他身体两侧出现。难道说这是各类最强先秦一荒兽妙术的叠加？人们头皮发麻。在修行界有一种推演，有人开创过万兽拳、先秦搏杀术等等，威能震世，但是却都没有另一种叠加术吓人，那就是将最强的一荒兽族与先秦类生灵的杀手锏融合在一起，进行妙术的叠加。若是成功，等于贯通万法，打遍万界无敌。不过这只是理论上的玄功，从未有人成功过。现在五疯子在施展，已经有数种传闻中生物体征在他身上浮现出来，恐怖气息弥漫，极其可怕，连他的发丝飘动时都割裂了虚空。一根发丝坠落的话，都能杀掉很强大的进化者，这一幕让阳间的各族生灵见到后几乎要窒息。你不可能成功，不过是暂时叠加，看我一拳破尽诸天万法。九号大吼，发丝凌乱了，张嘴时呼啸古宇宙，震动天外一气地，目光森冷，光束划过整片漆黑的星空。他施展出一种拳法，金光在体内绽放，以一点为生机喷薄开来，而后蓬勃壮大，轰杀一切阻挡。并且在他的身体外还有一层血色光环，赤红如同晚霞笼罩其身躯。终极拳，这同楚风所得到的那篇经文所记载的一模一样，但是想要有所成，想要练到一定境界，实在是太难了。古往今来就没听说过有人能够真正的练通，练到圆满境界。因为这拳法的道路前面已经断了，而且接续上后会发现更前方依旧断层。老古说过，他大哥李达也在练，需要借鉴最强几族的究极呼吸法，也需要战场上的万灵血液为引，才能接续断路，提升这种拳法。轰的一声，两人大碰撞，杀在一起，简直是要打破现有的世界，要重新开辟天地一般。越来越像，除却他，还有人练这种无用拳吗？五疯子自语，最后低喝：我不管你是李达借尸还魂，还是他的师叔，今日杀个彻底。他轰隆隆震动，自身气息不断提升，同九号决一死战。到了这一刻，阴阳图对抗时光轮，九号血拼五疯子，他们纠缠在一起，不仅妙术不断绽放，还开始肉身搏杀。这个层次的生物肉身都极其坚韧，都是不朽不坏的，各种动作连贯起来就是肉身屠仙术。轰隆一声，天地巨震，他们皆剧烈颤抖，不断碰撞，不断的轰杀向对方，光束纠缠在一起。终于
这一次九号找到机会，抱住了混沌雾霭中的模糊身影的大腿，他当即就是一怔，有些愕然。厮杀了半天，这五疯子居然是独腿生物，只有一条腿吗？他相当的惊诧，怪不得不见对方出腿，始终被混沌笼罩着，且密布了特殊的能量，阻止任何人探索。九号大怒，你是怕被我吃掉吗？他妈的，居然就来了一条腿！他背后的阴阳图转动，对抗五疯子的时光轮以及对方的磨盘拳的轰杀，他自己则抱住那条大腿，吭哧一口就咬了下去。天上地下，所有可以见证这一幕的强者无不石化，无不惊愕，感觉风中凌乱。他居然在这种关头还带着执念，真是念念不忘吃人大腿。咔嚓一声，火星四溅，九号的牙齿那里冒火花，像是在跟金属碰撞，那条毒腿太结实了。不过到头来，混沌中的那道模糊的身影一声闷哼，低笑出声，满头发丝凌乱，怒不可遏，其大腿真的被啃坏掉了。举世皆惊，九号再吃五疯子的大腿。然而这一刻，九号的反应却超出所有人的预料，他都带着哭腔了。什么情况呀？这个大魔头，这个盖世魔王，吃了五疯子的血肉居然哭了。真是子曰，约了个地狱犬呐！他恼羞成怒，气到受不了。怪不得只有一条腿，这他大爷的是一只独角同人兽，通体化形，当场便让九号怒了。这应该是五疯子的兵器，让他给啃了。他大怒，该死的五疯子真是怕他吃吗？不仅不是其血肉之躯，而且来的兵器都是独腿的。但是世间绝对要因此而震惊，五疯子的兵器，那是阳间各种无上材料熔炼在一起后淬炼出精华，最后有血迹，这才成功的。九号居然一口就给咬掉了一大块，将那只独角同人硕给咬坏了。所以这一刻九号抓狂了，恼羞成怒，咬错东西了，牙齿疼得要死，从来没有这么失误过，在他看来真是不可饶恕。我不管你是李达还是其师叔，这一世你显然远不如我，我真身若是出世，抬手灭你。独角同人说寄居着五疯子的一道意志，等同于就是他，这般开口冷酷无情，同时也自信，可以横推古今无对手。你以为九族我是真神吗？九号也在咧嘴开口，白生生的牙齿泛出冰冷的光泽，让他看起来越发的冷酷无情，真正的大魔王气质尽显无疑。九号发狂了，满头野草般的发丝披散着，双目中两道冷电划过天外一气地的黑暗星空，照亮寂灭之地。他咆哮着，口中绽放的都是原始符文以及开天符号，周身更是被浓郁的秩序链条缠绕着，向五疯子杀去。他怒了，因为他咬错大腿，牙齿疼得冤，全光像是数十颗太阳炸开，照亮黑暗与冰冷的宇宙废墟之地。杀！五疯子也在全力以赴想扼杀九号。扑的一声，他张嘴间就是一挂星核，采集原始宇宙的星辉祭炼而成，跟自身的大道融合在一起，号称压制诸天敌。这就是五疯子玄功妙术无穷，都不带重样的。又一大杀招祭出后，天地变色，星月都暗淡下去。这片遗弃之地附近的一些究极强者残骸都炸开了，至于残缺的星骸等更是焚烧化成灰烬。
你敢拿口水喷我？九号咬牙切齿，张嘴间喷出一口先天气，采集于混沌中是诞生在开天前的精髓，这是修炼呼吸法者最稀缺的东西，将之炼成本元气，与自己同步呼吸，可与天地脉动同步，掌握大道碎片起伏的规律。轰的一声，一口开天气爆发出去，同内挂星河撞在一起，两者间发生湮灭现象，星空大裂谷等浮现，密密麻麻数不过来，黑的渗人，深不可测，像是有一只起源时代的凶兽横亘此地，在以冰冷的宇宙空间为食物，血洗生命星球。两者间的对决太可怕了，阳间的进化者都胆寒，换成是他们进入天外遗弃地的话，连喊叫一声的机会都没有，会直接成为飞灰。第1698集，出大事儿了。九号大吼，抱住五疯子，这次不管是大腿还是手臂，亦或是肩头，直接开咬，咔嚓一声，好几大块金属碎块被他咬断下来，被他吐在了天外遗弃地。呸，被血祭过，全是各种恶血，九号抱怨。杀了你，独角铜人术震动，虽然是兵器，但现在就是代表五疯子，他勃然大怒，冷冽的大硕化形而出，横扫九号，雪亮的刃光比之星河炸开还要耀眼，整片天外都被切成两半。九号发狂，披头散发，拳头炽盛无比，如同母鸡凝练而成，坚固不朽，避开独角铜人硕的锋刃，砸在其侧面，铿锵作响，火星四溅。到了最后，这只重型兵器再次化成人形，跟九号厮杀。九号也流血了，毕竟这是在同一只名震千古的重型兵器碰撞，大硕无比锋锐。咔嚓一声，九号逮到机会就下嘴，想啃断独角铜人硕的那条大腿。强悍如五疯子都在闷哼，他觉得这是非典型对决，敌人不按常规出手，再有这不是他真身，只是一道意志寄存的兵器，根本施展不出通天动地的本领。即便如此，他也击伤九号。有一次更是险些将这个如同魔主般的对手力劈为两片。不管你是李达还是他师门的人，都是我的死敌，杀无赦。五疯子低语，他的眼眸愈发璀璨，唯我独尊的气概尽显无疑。他在熔裂星空，要跟天外遗弃地凝结为一体，以生化天地红炉，想将九号炼化掉。独角铜人硕真的在分解，母金精粹、混沌玉精粹等重新排列，重组为一只庞大的炉体，要封住九号。再加上时光轮旋转加持在上，就更为可怕了。当的一声，九号挥拳绝世霸气，每一拳击出都将这炉体打得突出去一大块，仿佛要打穿了。然而这一刻九号毛骨悚然，他真的感觉到了危机，让他心悸不已。有什么东西威胁到了他的生命，他直接召唤阴阳图，包裹住自身同炉体对抗。轰的一声，大火焚天冲霄而起，当真是在焚烧33重天，天外遗弃地都被烧得塌陷了，究极生物的遗骸都化成灰烬。九号吃惊，大空之火，若非他反应及时用阴阳图遮住自身，刚才多半会出事儿。那火光太诡异与妖邪了，焚烧各种大道碎片，什么规则、什么秩序神炼等都在崩断，
都如同化成木柴，使火光更为浓烈，熊熊燃烧。天上地下都被映照的一片通明，烧塌宇宙空间。这火焰很邪，也恐怖到极致，很安静，但是烧得极其旺盛，无声地毁灭一切有形之体。阳间，名山大川中一些老怪物都在惊悚，凝视那股火光。最后有人倒吸冷气，认出他是什么。五疯子居然找到了他，那是从史前残破天宫中找出来的，竟是大空之火。相传这火光永不熄灭，无物不烧，可焚33重天，几乎是无解，连大道碎片都会成为它的养料，难以对抗之。这东西是传说中的传说，有人认为很荒谬，不可能存在，即便有也不属于这一界，而现在居然真的出现。这跟传闻中的形态一致，连规则大道碎片都在跟着焚烧，无声无息便能灭掉一切，太过可怕了。相传那接近被磨灭干净的进化文明发祥地之一，传说中的古天宫遗址都是被这种火光焚烧掉的。有人低语，这是从尘封的遗迹中挖掘出来的记载，也有从其他进化文明支线开掘出来的秘闻。此刻如果说谁最为震惊，自然当属楚风，他也听到了天外的吼声，九号居然在喊大空之火，他顿时想到了在通天仙铺那里见到的时光炉，在那当中曾有诡异而可怖的回音。天南藏者，掩埋四极浮土间，发阴与阳二柴，引大空之火，纳古咒之焰焚。那段回音中就有大空之火这个说法，如今被证实，这世界居然真的有大空之火已然出世，其中一簇掌握在五疯子手中。轰的一声，阴阳图抛开了那座红炉，包裹着九号，而那平滑的剑意残痕若隐若现，仿佛要再次激荡出来。五疯子收起那火光，冷酷地看着九号，最后露出一缕可怕的笑容。看来你要死了。事实上九号也早已察觉到异常，向着身后的下方望去，关注下周第一名山那里有几个生物在接近，而后爆发突兀地杀进去了。九祖为什么出来，不就是为了引鱼上钩吗？我不出来怎么会有人进去？九号也在笑，有些森冷，不过这些话他没有传出去，不曾在大地上震荡，他还想继续的请君入瓮，让人进天下第一名山。天外一气地，九号与五疯子对峙，暂时都没有动。九号对那大空之火极为忌惮，而五疯子则对阴阳图中的古怪剑意残痕格外在意，两者一时间都没有再出手。不好！突然九号一声怪叫，脸色变色，因为事情远超出他的预料，几个被认为不可能出世的生物复苏，盯上了天下第一名山。那种磅礴的血气即便再隐藏，也映照入九号的眼帘，现在他眼中是一片血色，滔天而上，淹没了宇宙星海。那是几个生物的血气，虽然内敛常人不可见，但是却瞒不过九号，这实在是太恐怖了。在九号眼中，也不知道多少周都化成了血色，滚滚而涌的血气遮蔽了苍天，宇宙星空都一片阴红，浓浓而刺鼻的血味让他都震撼，心中悸动无比，全身汗毛都倒竖了起来。他知道要出大事件了，而且是捅破天的大事件。
九号第一时间动车，那可怕的血气源头分别来自几个禁地，是那种地方在异动，有生物苏醒后直接朝着天下第一名山而去。原本想钓鱼打打牙祭，没有想到来了几头大白鲨，真是日了地狱犬了。九号焦躁，差点将头发抓下来一揪。有些生物根本不可能出现才对，怎么一下子就复苏了呢？不说其他禁地，就是三方战场上最深处那个出不来的生物现在也觉醒，血气激荡，滚滚而涌，强行冲出一缕，溢到天外，磅礴的阴红色淹没此地。就更不要说真正付诸行动的生物了，只身出世可怕到极致，一时间即便是朗朗乾坤下，也突然在这一刻血雨倾盆，这是突然降临的天地异象，太过可怕，惊吓住世间无数人。第1699集，钓到了大白鲨，让九号都焦虑了，可想而知问题多么的严重。他第一时间携阴阳图起身，就要冲回天下第一名山。那里走！独角同人说化成的五疯子大喝，阻击九号，截断他的归程，不让他回去，想看这天下第一名山被踏平。疯魔，你找死！九号大怒，直接抬手就是一巴掌，朝着阳间极北之地挥去。又不是只有别人投鼠忌器，五疯子的一窝弟子门徒如今都聚集在那里，正好拿捏。独角同人说的人形身体瞳孔化成两轮金色的太阳，他第一时间化形，重新成为重型武器，抵挡这一击，并用时光轮消耗之。九号转身跃下星空，进入三方战场，一条银光大道浮现其脚下，直冲天下第一名山而去。不过他又稍微一顿，探出大手想要一把抓走楚风，担心他留在这里会出问题。轰的一声，五疯子再次出手，独角同人说从天而降，斩向九号的那只大手。整片战场上所有生灵都绝望了，这两人如此交手，在这里全力一击的话，战场都将沉陷，此地进化者将全灭。九号大怒，张嘴就是一道开天之气打向极北之地，而后又翻手一掌向着天宇轰去。接着他又是一惊，在这一刻，一件可怕的兵器浮现，混沌气缭绕，大道轰鸣，镇压战场，抵住天空中的毁灭之力。那是一只茧浮现在此地，毫无疑问，雍州霸主来了，他抵住了九号的一击，而后又向着五疯子劈去。混沌茧与这天地相合，直击独角同人说。自家镇守的谷地情况极其危急，九号顾不上其他，掉头就冲着天下第一名山而去，不管不顾了。而且人们震颤，发现他完全变形了，最终竟只是一张人皮，带着牙齿，带着须发等飘了出去。难怪这么枯瘦啊，这才是九号真身，怎么看起来像是一张遗退呢？此刻三方战场上，地下涌现出大道金莲，定住乾坤，稳固住此地。之前九号与五疯子交手时，曾有一次差点毁掉这里，就曾有大道金莲长出，此时再现。远处九号长啸，一张人皮横渡长空，时间都不能阻挡他，光阴碎片飞舞，他一刹那就冲进了天下第一名山。九号大吼，真以为这里是天国花园，谁想来就来吗？让你们体会那传说中消失在岁月中被认为不存在的那一剑。楚风很想喊，
等一等他，然而他却只张了张嘴就立刻闭紧了，因为九号早没影了，如同火烧屁股般已经不管不顾杀向了天下第一山，处在焦躁中。楚风无言了，他现在立身在战场上处境不妙，相当的令他心忧，或许会非常危险。九号在这里吃了很多大腿，就这样撒丫子狂奔而去，留下他在这里，这是要还账吗？尽管九号如同盖世魔主般显现出无比魔性的一面，可是有一群人实在是被逼急了，心中窝火呀。比如九头鸟族的神王赤峰、十二翼银龙老祖、赤须天尊等人，若是豁出去了，红着眼睛不顾一切的杀他，很难度过这一劫。不过现在还没有人注意他，无人和他清算。广袤的战场上遍地都是黄金莲花，清香扑鼻，大道符文绽放，笼罩虚空，将整片战场都庇护在下方。雍州霸主出手，他的道纹遮天蔽日，一口混沌茧，截断苍穹，横亘在上，格挡独角通人术，直接硬汉。关键时刻，雍州霸主救场，这个曾经统御过阳间十二分之一浩瀚疆土的霸主，君临天下，真正出关了。当的一声，天穹外独角通人术爆发无尽的光芒，狠狠地同那混沌茧撞在一起，像是有数万魔尊诵经，无数佛陀禅唱，太过可怕，天地都像是回到了开天辟地时，一片原始，混沌澎湃。这就是五疯子强势而霸道，原本可以避免这一次的对决，直接收手，不再攻击第三方战场就是了。然而他却我行我素，依旧来了这么一下，恨不得打沉第四禁地，覆灭这里所有的生灵。名山大川中有人猜测，五疯子这是想掂量一下雍州霸主的真正实力。不过雍州霸主并未现身，也只是一口黄金茧挡住了独角通人术，有这样的惊世一击也就足够了，不需要再质疑坐镇雍州的那位猛人的真正道行与实力，深不可测。然而五疯子却冷笑不以为意，不放在心上，他自负横推天上地下无对手。这一刻他没有再继续，而是一闪身，一道精神意志在独角通人术中重新化成人形，向着天下第一名山而去。今天阳间第一山有浩劫，有可能会被血洗，他要前去一观。三方战场彻底安静了，黄金茧在天宇上横过，就此远去，没有什么身影降临。地面上大道金莲逐渐消失，各种符文轰鸣过后也都烙印进虚空中，就此不见。人们有种劫后余生感，五疯子太霸道了，数次要抬手拍沉此地，若非先后有人阻止，必然生灵涂炭。此时浩元天尊很激动，抬头注视混沌茧远去，他确信自家祖师应该可以抵挡五疯子，成为阳间一极。事实上其他人也在评估雍州霸主的实力到底有多强，当年他就是无比可怕的进化者，远离史前岁月，号称后时代最强。若非意外，他遭受了不可想象的雷击，就不会消失这么久，或许早已踏出更强路了。这种强者可以君临天下的生物不可能突兀出现，成长轨迹不该默默无闻。但是整片阳间都没有人探出他的真正根脚，有人怀疑他其实是史前生灵，而且是那几个神话中的神话生物之一，不然的话怎能如此强大呢？
任何强者的崛起都有脉络可循才对，而雍州霸主仿佛在某个时段突然绽放出极尽绚烂的光芒。雍州阵营的人自然喜悦，内心激动，而南部詹州与西部贺州的进化者则心情复杂。雍州霸主出现救场，而非他们阵营的霸主，这是否意味着落后了，失了先手呢？当时大道载体浮现，最主要的三部分化成混沌茧、万劫镜、轮回灯，悬浮在天地之上莫测之地。有一种推演，三大器合一之际，就是有人踏出终极进化那一步之时，达到所有强者都在梦寐以求的高度，终极进化真正的实现阳间大一统。借助这种大势与天地相合，所有阳间大道碎片都融裂一体，与己身相合，成就至高圆满无敌身。自三气出现开始，三大霸主就在努力摘取，都想先人一步融合一气，然后再去攻伐另外两人。现在雍州霸主不仅成功融合一气，而且彻底掌握在手中，已经出关能够随意的杀伐了。这是否意味着他在这场竞逐中已经提前胜出呢？第1700集，詹州与贺州的进化者都沉默了，虽然被救了，但是也有些失落。他们怀疑另外两个大霸主多半落后了。战场上一时间很寂静，不过名山大川中各地的老怪物却不平静了，在关注第一山，也在盯着那消失的混沌茧。他们心头沉重，预感到雍州霸主的崛起已经势不可挡，大势已成，或许真的会最终统一阳间，迈出那可怕的一步。当然也不是所有人都对此担忧，比如五疯子，比如从沉眠中苏醒的神话中的神话生物，他们追求的道路不是这一条，不需要借助天地大势，而是逆行而上，不去和所谓的阳间大道碎片。路有很多，各自都在争渡，有人甚至能踏出九条路，可是每一次都在最后又收回迈出去的那只脚，再寻最适合自己的道。融合阳间所有大道碎片，统御大阳间，君临天下，这是王道。一旦成功绝对可怕，能够横扫诸天敌。但这终究只是雍州霸主的道，不是每个人都在这样探寻，并不羡慕。有人觉得还有更无敌的路，更为适合自己的无上进化之法。在战场上，人们各怀心思，心中情绪不稳之际，楚风准备上路了，他想一路遁走。然而让他吃惊的是，整片战场上的大道金莲虽然消失了，仅有余香阵阵，但是这片大地依旧被禁锢。他想悄然动用场域遁走都失败了，而且取出天遁符想要焚烧，结果也有大道金莲的残痕干扰。楚风果断收起，抱向庄严，不敢动用了。他一副严肃的样子，直接向莲营外走去。这个时候一点儿也不能心虚，他大模大样，想趁所有人都没反应过来之前逃之夭夭。事实上有一个人比他还先动，反应迅速，同样的想跑路，那就是龙大宇。两个人都无语，彼此看了一眼就要各自上路。楚风相信九号理论上可以震慑这里所有人，但是其中有早已红了眼睛的人，他们究竟是否会鱼死网破，那都是不可预料以及不可控制的。他绝对不能将自己的命运交给别人去选择。果然早就有人盯上他了，他这才动身，远处就投来冰冷的目光锁定了他。至于龙大宇更是要哭了，
人们在盯上楚风的同时，也在对他瞪眼，杀气激荡，将他的前路挡住。他很想骂娘，怎么每次遇上姬大德都没好事呢？以前让他背最强的黑锅，成为阳间最臭名昭著的通缉犯。这一次重逢，原以为可以抱九号的粗大腿，结果什么好处都没捞着，就陷入这种境地中。他被打上了曹德狗腿子的标签。子曰，真是日了地狱犬了。他心中癫狂，真是受不了，差点仰天长笑起来。三头神龙云兔，九头鸟族的神王赤峰，一个个眼神森冷无比，恨极了楚风，隐忍了两天了，简直要发狂了。同时还有其他被九号啃过大腿的神王，当然最大的威胁还是赤须天尊银龙老祖。这两人眸光阴晴不定，都在盯着他们眼中的曹德魔头。还好他们在克制，不然凭借天尊之威，楚风那多半要凉了。显然赤须天尊与银龙老祖在克制，极力不让自己发火，不去灭曹德。他们得为家族考虑，真要灭了天下第一名山的弟子，他们的族群都要被陪葬了，九号应该不会放过他们。到时候若是被灭族，他们便是罪人。赤峰、云拓以及龙族年轻的神王等，有些人血气方刚，忍无可忍，他们想不计后果直接干掉曹德。一时间气氛很紧张，随时会发生不可预测的事儿。无声无息，羽上天尊动了，挡在楚风身前庇护楚风。老人虽然身体衰败，双目都浑浊了，真正的风烛残年，没有几年，甚至是没有几个月好活了。但是现在保楚风的态度很坚决，很坚定。此时无论是赤须天尊还是银龙老祖，眼底深处都是无尽的杀意，冷漠无情，暗中锁定羽上天尊，很想找借口联手发难，割杀老天尊。楚风对羽上天尊很感激，他暗中准备好了轮回图与小木矛。战场上气氛紧张，无比压抑。突然叮咚风铃声响起，清脆悦耳，有一辆黄金辇车缓缓驶来，由仆从驾车进入这片浩大的战场。那是几头黄金兽，号称可与龙对抗，居然共有四头一起拉车接近此地。所有人都不由自主地闪开一条道路为其让路。禁区中的生灵居然出事了，踏足这里。有人震惊，在那里轻声低语，因为认出了黄金战车上的标记，而且黄金战车中端坐的似乎是一个年轻的生灵，驾临此地所谓何来呢？天空中赤霞滔天，九头鸟盘旋，羽翼鲜红灿烂，如同神圣的晚霞洒落，染红半边天。那是几头血统极其纯净的九头鸟拉着一辆战车轰隆而来，横渡天宇，而后缓缓地降落在此地。人们倒吸冷气，最为纯血的九头鸟拉车。此时连神王赤峰都傻眼了，而后额头青筋直跳，谁敢这样辱他们这一族呢？还未容他发怒，他身后不远处的九头鸟老祖赤须天尊便震撼了，这是他们祖上所来的那个地方主上后裔出事了吗？一刹那，赤峰神王也震惊了，他看到战车上的标记，那是来自第十一禁区的生物，九头鸟族原本就出自那里。赤峰额头冒冷汗，他刚才稍微冲动的话就会惹出大祸，难怪拉车的四只九头鸟血脉纯净的惊人，极其罕见。赤峰第一时间上前见礼。战车内是一个年轻的生灵，传出的话语很平和，让他起身没有飞扬跋扈，并很强势。但是
九头鸟族无人敢大意，都恭敬无比。随后一个白衣男子被朦胧的光笼罩着，走下车，向着远处黄金兽所拉的碾车走去。两个禁地的后裔汇合，九头鸟族这边将那驾车的仆从围住，对他也很恭敬，不敢大意，甚至对待四头拉车的红色胸禽也都谨慎而小心。驾车的人问赤峰，这是怎么了？因为感觉他心中郁气难消，一直在盯着楚风，杀气弥漫。我想杀人，可是他来自天下第一名山。赤峰开口告知情况。这一刻，三头神龙云拓等人都眼露金光，他们觉得或许机会到了，可以杀曹德了。有禁区的生物来了，还怕什么呢？哦，天下第一名山呢，这次多半会被血洗干净，杀了就是，不就是一个弟子吗？算什么东西啊？九头鸟族的人震撼，深感意外，禁区救主所派遣出的人这么强势吗？净土中有祖宗出世，与人联手进入天下第一名山，今天应该会血洗此山，彻底推翻。那个生物平静地开口，他所说的净土自然是指第十一禁区。这片地带顿时发出了一片惊呼声。楚风让自己冷静并高度戒备，但他却也开口了，是吗？让我们拭目以待，进入天下第一名山的生物究竟能活着出来几个。阳间第一山即将除名，从此只有血在流淌。有人开口，源自远处那辆黄金战车，那是另外一个禁地的生灵。这一天，阳间风云注定都要聚集在天下第一名山。